点那三个点电以后去点那个叫全萤幕，全萤幕的话画面会比较大一点点，这第一个。那第二个呢，请各位再点一下三个点点，有个变更版面配置。我顺便先跟你讲一下 Google Meet 的事情，变更版面配置点起来的时候，请各位切换到第二个叫做图块。哎，我广播自己应该可以，来来来，我再停止一下，再一次哦。哦，sorry，我被跳出去了，糟糕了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来，我点错个了哈，来，我广播我自己的，我看看。啊，我应该拿一台笔电来看看各位做的画面哈。哎，上午广播自己不行，有是有了，但是我点我看不见。好，现在先停止一下。啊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这个地方倒没办法。这里只能用口述了。来，请各位先点三个点点哈。来，接下来这个变更版面配置。麻烦各位老师用语音回我，好不好？你们要回答一下，我才知道你们有跟上。这个视讯教学效果一定比较慢一点。那请各位点图块，预设这个 Google Meet 只有16个，你可以把那个下面的卷轴一变更版面配置的图块，把下面那个16往右边拖一道，最多可以到49。以我们班级人数来讲，19个、49个绰绰有余了，因为一个班上最多差。满编嘛，33个，所以大概49个，可以所有学生都可以纳进你的范围。那你也给提醒学生，使用 Google Meet 在上课的时候把它切成全萤幕。好，那接下来这基本的设定，我想我们就到这里来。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 OBS 咯。好。那现在我来点选了，我这边是使用两个荧幕在跟各位介绍哈，所以我在分享荧幕画面的时候，使用我左边的荧幕出来。其实做直播最好是两个荧幕啦。那如果是老，哎呦，我又点错边了。好，各位，你现在看到的是这个是，来，你要把它切换成全画面比较清楚一点哈。那首先呢，要跟你提一下，你去 YouTube 打我的名字，可以找到，去 YouTube 打我的名字。哦，在 YouTube 打名字，下一个动作要点个人的图像，会进到这个人的频道。那接下来再点播放清单，播放清单，那往下移，往下移。来，我先摆一个。我在使用 Google Meet 上课的时候，其实我蛮依赖一个工具哈。那这个呢，哎，我刚不小心全部删掉了。老师，我先跟大家先提一下下。你在做直播的时候也一样哈，看得到我哈，打 ZOMIT。Roomit，建议各位可以先把这个哈，先在你的电脑先装起来，叫 Roomit，可以把局部放大。你在做直播的时候，或者是用 Google Meet 教学比较清楚。来，那在 Google 打个 Roomit，老师，可不可以慢一点，动作有点快，来不我这先做说明而已。哦，及。现在 OK，讲好，直了播解。这个，你先看我做这个，这个影片有做教学啦，我想先把它开起来跟你讲一下。我大部分操作的地方都会录成影片呐、啊，叫人用脑袋记起来是做不到的事情，不是你做不到，我也做不到，所以我非常喜欢影片。好，来，我待会按 Ctrl 键加一的时候可以把局部放大哈，来，我们再回到这里来，这晚点再说。那各位看一下哈，第一件事情开始喽。我们今天上课的所有的影片，其实我在去年早就都录完了，在 YouTube 打我名字，对不对？那过接下来去点我这个，点这里，然后再点播放清单。好，我先把各位先点静音好了，因为各位背景有杂音。好，来，点播放清单的时候呢，接下来这里我有录了 OBS 的教学，我找一下，迪迦，我放大给你看这个。这里有18个教学，所以待会你听，你真的不用特别抄笔记了。我可能等一下不是完全照这个顺序，但是我只想告诉你，这个教学影片里面已经有了哦，你也不用特别去抄哦。那上完课步骤忘记是正常的，
没有办法全部记起来，所以影片可以帮你复习，看完就懂了。来，我就照这顺序来跟各位来提一下这个。好，第一个，我们来看看第一个哦，第一个，这就是 Lumi 的好处，我可以局部放大，也可以画线条。看一看哈、哦，我们要来使用 YouTube 直播该怎么办呢？那脸书直播我们就不谈了，脸书直播效果不好。那等一下再来做 OBS 介绍。待会各位一起来了，来，请各位开个网页新分页，我带你一起做喽。请你在让你的电脑画面开个新分页，哦，这个可能你在听我，这是你的会议室，对不对？那你这个来听我做你的直播，我们要先来直接进行了，好了吧？接下来点九宫格切换到哪里 ？YouTube。现在是你要跟我一起做，不是我做给你看而已。先带你先做一下简单的直播，等一下我们才可以讲更仔细的。啊，各位回应一下哈，好了吧，就讲一声。好了，谢谢。来点 YouTube 的时候呢，来九宫格点 YouTube， 那右上角这个地方可以点一下，右上角这个地方，这里点一下就可以做什么呢？如果是你自己传设录好的影片给网上传，那点这里就进行直播了。来，一起来哦。所以点右上角这里，再点进行直播。我点完来，我等你了，请你在你的分页里面来点进行直播。有跟上了吧？哈，黑画面 ，OK。好了，接下来点左上角这边，左边有三个选项，是三个，请你点左上角三个直播这里。左边这边有三个，你看一下这个，左边这边有三个，左边这边有三个，这个就是直播，直接点这个就好了。好了吗？好了，第一次点直播，它要24小时才会出现哦。第一次点直播，所以要24小时才会出现哦。来，我把这个建立一个新的直播哈。它出现一个编辑直播活动资讯，对，是不是长这样？是不是长这样？有跟我一样吗？我还没按储存，按储存才会出现，是不是？第一个直播，直播主题先给他。老师，不好意思。来，我再关掉再一次好了。画面可能有些不同，来，我换个账号进去试看看好了。我怕我这个账号做太多次，换李大雄这个账号进来看看。好，来，第一个点建立直播嘛，哈，没问题，对不对？这画面可能跟你比较接近。好，来，接下来点哪一个？左边直播有跟上吧？可以跟上，可以。OK 嘛哈、哦？来，那接下来点编辑，点编辑，点这个编辑，点上面的左上角第一个按钮直播。接下来再来哦，这个我现在用李大雄的账号进来。来，第一件事情从上面开始来，直播总要有个名称吧？你要写，譬如说你要教社会科，世界地理吧，你自己打直播主题。这个直播主题打进去嘛，那这个当然就是公开，就不用讨论了 ，OK 了吗？老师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因为我还没有选择左边的之前，我的页面就呈现他要我选内建网络摄影机还是串流播放软体，那我要选择哪一个？最上面那个直播啊。没有，我还没，就是他必须要让我先选完，我要用内建网络摄影机还是串流，我才能点进去左边那个。所以我现在要选择串流播放吗？还是内建网络摄影机？串流。好。串流的意思就是我边讲对方边看，叫做串流。因为那个画面我已经不会出现了。现在，老师他有选择现在直播或未来直播，那是他选择哪一个？选现在直播就好了。现在直播就好了。OK， 谢谢。那标题打进去，点左上角，左上角第一颗直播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会出现有些画面已经不一样，因为我已经登录过了，第一次跑进来。
比如说我要介绍什么，电脑教学，你把主题名字打进去，啊，内容呢？对，啊，有跟上了吗 ？OK 吧？没跟上的脚，我们就等你。这次不是你，不是只有听听不会就算了，你要上场的，所以你得熟，你得熟才行。没跟上就讲，不然我就往下取了。来，直播总要给个名称嘛。Okay. 我这次直播主要介绍 Word， 对不对？那接下来，我们这个呢，不用什么为儿童打造了，不用特别勾了。我通常都懒得直接打，不用什么为儿童打造影片，这是分类的。哦、啊这接下来再往下移，往下移看，我再把画面缩小一点。好、哦，这个变更缩图，请各位要改一下哦。有看到这个变更缩图地方吗？有跟上吗？这里。这里，请你通常我建议，如果你电脑图片，请你从这边先选一张图片给他，好不好？变更图片。那譬如说，我从我电脑先选一张图片给他，这是我们学校的 logo， 选一张图好了。啊，选这个我们昌姆国小的 logo。选这个图片做什么呢？如果你没有选这个哈，就会使用前一个人的直播 的图片哦，那就有点难看哦。譬如说我在介绍社会科，结果上面是个电脑的图片。各位听懂吗？就是你在直播的时候，通常直播，假设我们晚上下午三点开始，那人家会里面会有一张图，那张图请你先准备好，也许你可以设计你的海报什么，比如说我现在点这个日本的图片放进来，这在这里。我们现在做两件事情，第一个只做什么事情？第一个我打了名称，对不对？直播的主题名称。第二个我只把这个勾起来，接下来就这边把它打勾，变更缩图。变更缩图，把它改一下。老师，我找不到变更缩图，我下面是新增说明，然后运动什么旅行活动这些东西。那是类别吧？说明不用打，说明不用打，你还在上面呢。不用打，那这里不用打，这里不用打，这里，这里啊，我只打个主题名称，打这里而已啊。那预设不用开吗？其他不用管，其他不用管。对，都有。这个是分类啦，如果你要去分类，理论上这里去选比较好。我有点懒得去选啦、啊。这是这个影片。安排稍后播出可以不管它哦。安排稍后播出，哎，我的画面没看到。出现一个安排稍后播出。没关系啦，那没关系。那不是给设时间吗？来。好，老师，我还有一个问题，我的那个一直串流设定一直在转圈圈，然后没有办法到下一个步骤。你昨天有先启用过吗？有啊，昨天启用，所以我刚刚可以登录，也可以到那个设定标题那里啊。那你点旁另外一个选项看看，如果算流不进，你就再来一遍。我们刚刚也没做什么，数据分析吗？啊？串流设定的右边是数据分析还是串流状况？啊、哦，我看不见你们的画面呢。来，我这边再做一次，来，我现在点这个 YouTube， 对不对？然后点上面这个建立直播，进行直播。哎，我这个账号我也没什么用过呢，理论上你应该跟我一样而已。那在左边不是要选哪一个？直播啊。直播，对。直播这个就直接出去了。那接下来就不就是定主题了吗？没有，我在这个荧幕的左边还有一个串流设定，然后一直在那边转圈圈。左边有个串流设定，一直转圈圈。对，这左边这边你没有，你的荧幕上没有。丽君，你要不要分享你的荧幕？我分享我的荧幕。好了，我停止了，你分享荧幕给我看了吧？啊，大概成这样。我分享荧幕，我应该要怎么分享？你用的是同一台吗？我用同一台电脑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应该你可以下面有个分享。哦、立即分享荧幕，分享荧幕画面，切换分页画面就可以了。那我现在分享了吗？可以啊。你看到了吗？没有。没有人看到。没看到，没有看到。我也不知道我应该现在按哪里耶、欸。我按了立即分享，但是好像没有出去。你要选、啊、立即分享，还有三个选项。对啊，还有三个选项可以分享。你现在分享你整个画面好了。我的整个画面有按了，但是没有动静就没有办法动了。你要点它，然后按点那个图，然后再按分享。
点那个图，那是另外一个页面，因为直播是在另外一个页面、欸、不是在 Meet 这个页面、嗯。你要分享整个荧幕，你要分享整个荧幕，不是用分享分页的方式。我分享画面好了，丽君老师应该看到跟我是一样意思。好，我猜啦，应该是一样，就是分享分页的设定问题。串流设定问题，好，你来 ，OK， 我来看看。我没看到，我也不知道。对，应该是分享分页，是这个，因为我们好像都没用过这个，所以好像要去下载。我按进去，好像要去下载什么东西，然后它的串流编码器才可以啊，这好像有点复杂，我还没有去看旁边那个点过去之后会变。所以你右边编辑不能点吗？中间不是有个编辑吗？不能点吗？有一个编辑。这个刚刚已经弄过了。点一下编辑。这边已经弄过了，但是就是我们这边会出现一个状况，就是没有连线到串流软体，那所以好像要这一个弄完处理完之后，我们才可以开始直播。那我刚刚又点了，就是有一些他的一些说明。那我们还没直播，来，那对，可能是后面导师会我们安排直播，那重来变好了，重来变，大家一起重来变，设定安排直播。来，我建议回到上一页，回到上一页，你重做一次。来，重来，你重来变，你重来变，你把那个分页关掉，再重来变。我刚才也是这样，后来就按从上页重新再处理就会好了。来，我们使用安排建立新直播好了，再来一遍，再来一次，来，你们的串流直接直播，对啊，好，我再做一次哦。那等一下就各位再一样来跟着我一起做好，来看一下这个，重来、嗯，刚是直接直播了，来第一个进到 YouTube 没问题，对不对？没问题。接下来做直播的话呢，就这个。右上进行直播，点起来，来，请等等喽，请各位点右边这个，点右边这个，点右边这个，安排直播时间，点这个进来好了，好了吗？安排上播播出，有跟上吗？正常来讲，应该是通常用这个比较多一点，我们可能。譬如我打个比方齁，假设说今天换我直播的时候呢，直播会有个网址，那网址当然希望早点把它分送出去，就像 Google Meet 的开会要先告诉大家，对不对？那可能我晚上直播，我可能一大早就把直播的网址贴出去了，那这个动作就叫安排直播时间，不是立即直播，而是晚上七点我要直播，可是我要先把直播的网址给大家，所以从这里进来，到时候我们应该是这样了，安排直播时间好了吗？到这里有没有跟上？好，有。接下来这个动作注意一下哦，不要选用沿用设定哦，沿用设定是昨天那个人设定的，昨天介绍是社会科，那你今天是数学科，你不可以沿用啊，一定都是什么？建立新直播，听懂吗？譬如说这个是大埔国小简介，我又不是要介绍这个，所以点建立新直播就到这里来，有跟上吗？有，好，这次都没问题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刚立即直播是直接直播了，可能有些事。来，第一件事情在上面打标题，电脑课啊 ，Word 教学。那预设当然直播的内容是要做什么？公开的，所以我现在只打这个而已哦。那接下来要设定什么？时间。哦，正常的状况下，譬如说，我帮个忙一下哦，因为我们都是使用教育局的账号哦，所以你不要现在就设什么老师，我6月3号直播，我6月8号直播，你这样会影响到别人，你只能当天早上设，好不好？嗯，你听懂吗？了解，因为我们是用同一个账号在做直播，所以你不要进去先把人家先设定，这样会混乱掉，一定是譬如说今天打个比方啦，理论上应该都是。当天对不对？所以这日期就是不是就不用改了？那接下来你要做什么？老师，我下午是几点的？因为一天只有一场，是不是？我们现在安排是一天几场？两场，上午下午各一场。早上那个老师，也许你早上八九点的时候先把这直播网丢出来。那直播完以后，假设早上那一场是10点结束，另外一个老师帮个忙，你11点再进来。
你尽量不要去干扰他，因为他在直播，你在设定，那就完蛋了。了解，听懂哦，这概念有哦。啊，假设先我晚上，哎，早上几点？下午几点？下午两点。好，下午两 点, 午两点，那我们就打个比方，我就打个两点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各位看见了吧？哦，我是下午场的，所以呢，日期理论上都不能去动它，你会影响到隔壁。你不要今天设明天的， okay. 那只有早上场的老师，请你接你，最好是一大早八点就开始设，因为你设早上八点的时候，哦，现在这不能选早上了，因为早上已经结束了。听懂哈？那你八点完你会出现个网址，来，第一个到这里没问题吧？一主题，二日期跟时间，三通常这里我就建议打勾，任何人都可以看啦，不是为儿童建立的这个。来，那这箭头还可以再点，其他都不用再设了。听懂吗？任何人来看都好。那接下来跟上了吗？好，这个页是不是很简单？这里，然后接下来我们点建立直播。建立直播，好，点建立直播进来了，就会到这里来了。哦，我们刚一件事没有做到，进来了，请各位再点一下编辑。编辑，我刚有件事情忘了做，来，轮到你的时候，你应该把这个图换掉。有看到一个这个吗？这个编辑，刚我跟各位说过哈，如果你没有改图片，可能是昨天你今天教数学出现是生物科的图片哦，是前一个人的图片会进来哦，所以这里呢，来我刚又点编辑进来，对不对？编辑地方主题是不是出来了？那观众内容介绍，如果你想写仔细一点是更好了，比如说我介绍 Word 什么论文排版功，这里很棒，是大家比较陌生的，我常常都懒得打，你要打就可以打仔细一点。那在这里呢，一个很重要的地方，请你要给他一个图，否则那个在直播，你早上八点就把网址丢出去，那个画面是昨天的画面，你会有点难看。所以这里呢，你应该把你简报主题的第一页，或者你选择适合的那一页，把它点起来。好，比如说我放在日本的图放进来，那待会八点的时候，你设定完把直播网址 po 出去，人家就在 stand by， 就会看到这张图。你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，就是这个。好啊，如果可以，其他都不用设了，其他这边有都不用设，我们就点储存就好了。储存，一样又回到这里来了。好 ，OK 了吗 ？OK。好，接下来呢？钟贤老师，来说，现在如果用我们个人账号开的 YouTube 就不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我这个是个人账号啊，我跟你用个人账号啊。好，谢谢。一样，我们用的都一样东西。教育局只有个账号，所以现在我们都不能用教育局账号。对啊，到这里了吗？那来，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图，给简报跟各位看一下哈。来，我把简报，刚请各位下载那个 OBS 这个。来看一下哈，来，我们刚是在 YouTube 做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是在 YouTube 这里来缩小点。我刚是在 YouTube 设定要直播，没错吧？是。那从你的电脑，你电脑一定要有网络，网络不用谈，你电脑的网络跟 YouTube 会连接，对不对？我刚设定直播，那跟各位报告一下哦。你在一个 YouTube 设定完会产生一个金钥哦，金钥有点像钥匙一样啦。哦，我透过这个钥匙可以进到你家去。那 YouTube 里面好多人呢。他怎么去辨别说从我这台电脑，我这台笔电，我介绍的简报内容影片可以产生到丢到 YouTube 到我个人账号呢？我再讲一遍哦，在你的电脑播简报，你在介绍一个东西，怎么样精准的送到 YouTube 你个人的账号呢？这个功能叫做什么？金钥。你听懂吗？金钥就识别每一个 YouTube 的账号都有自己的金钥。这个金钥是可以改的，但是如果你把金钥给人家，人家就可以从你的频道播出去，这概念听懂吧？了解。好，了解。好，太好了。那接下来金钥沟通完，什么时候开始播的动作叫做什么？直播串流。所以直播平台需要两件事情，透过直播金钥才可以传送到我的账号出去。所以各位拿到教育局的 Google 的账号密码，就可以什么？就会有教育局的直播金钥，那从你的电脑播就可以从教育局的频道出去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回到这里来。
来，各位看一下这里，我们回到 YouTube 来，这里哦，这里哦，预设这个地方是不给看的。啊，有看到这几个字吗？有的话喊一声。这里好，预设，请各位把眼睛打开来，你可以看到你自己的。来，我再点开来，是这是我的金钥哦，瞄一下，这是我的金钥哦。再等一下，我再还没弄到，还没跟上。没关系，好，我们先回到这里来，对不对？预设这个地方是不给人家看的，有跟上了吗？有。好，这个眼睛打开来，你可以看看你的金钥，这里。预设这个眼睛是关闭的，因为这个是很重要的。谁有了我这个金钥，就可以从吕聪贤这个频道播影片出去。如果他播色情影片，不就完蛋了吗？听懂吗？所以这个理论上这是隐私的哦。那你开起来，你打开它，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，它就关掉了。你看到你自己的金钥了吧？有，有。好，接下来你要做什么事情？要做复制。复制。复制呢？接下来要去哪里？哈，复制金钥，这个是代表你的身份。那第二个，这里有没有看到一个串流网址？有看到吗？哈，这两个，这一面我没看到，在哪里？有到这一页吗？这个页面来了吗？这里，我们刚刚要设定 YouTube 直播这里啊，还在 YouTube 直播这里啊。你要复制两个东西，一个就是复制什么呢？这个串流金钥，这个是你的身份证的 key。那第二个复制什么呢？复制这个串流网址，就这两个就可以了。OK 吗？嗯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回到这里来，各位看一下哦。你有串流金钥，也有串流钥。那在你的电脑要装一个软体，这个软体就叫做 OBS。啊，请各位下载 OBS， 把它做安装，啊 ，OBS 这软体来，在我们的云端硬碟我应该有放，哎，我没有放在这里，程式啊，这程式这里啦，这里有放，这里有，请各位下载一下吧，下载这个 ，sorry， 来，帮个忙啊，请各位再回到云端硬碟去下载这个，我放大一点，在 OBS 直播有分享给你，对不对？在城市的地方里面有进去两里面下载这两个都安装哦。趁现在就把它装起来了。下载他问你什么有病毒什么保留，你就保留继续下载下来，下载就直接在你的电脑装起来了。线上教学的效率比较差一点了、啊。不过现在疫情呢也不学也不行哦，大家学一下也好，有个概念也好，趁这个时间。下载完就把它装起来了，我来点 OBS 来做安装。那安装没有什么了，就下一步各位就都没问题。OBS 现在在业界里面大概免费的直播软体，它功能最强。它里面有很多功能。那各位才第一次上场，我们跟你交基本款就好了，哦。那装起来完，把这个也装起来。另外一个这个 VC 什么 Register 的这个，啊 ，VC 加加，哎，我们 Windows 有可能不用装。如果它不能够执行的时候再装了，如果可以执行就不用装了。我把它取消一下吧。如果你 OBS 装好的话，请各位再按个手吧，啊，举手一下。老师是只要装 OBS 那一个 VC 那个不用装吗？
OBS 如果装起来 OKVC 就不用装，你 OBS 如果装在班不能装，他会教你装 VC， 简单的说就这样，听懂吗？哦，好，如果能够装就可以了，如果能够装就可以了。老师叫下载就好了吗？下载安装啊，按两下装起来。视讯教学会比较慢啦，所以本来那个秀如说排一个小时，我说一个小时一定不够啊。有些官要跟你讲的，有些可能碰到一些状况的。现场教学两个小时，我觉得就不够了。远距教学理论上要花更多时间，所以今天当各位介绍一个基本款哦，让你基本会使用。不过里面有些功能真的还不错。先让你会用再说。才四个装完而已，把你装完，我们再等一下哈。有些老师也许在家里平板比较慢，下载会久一点点，没关系。你装完以后，麻烦你按个举手，我才知道你装完了哈。那顺便跟各位闲聊一下，如果你是使用个人版参加会议，你没有举手的功能。所以如果学校在上课的时候，你在学校用 Google Meet 跟学生上课，你不要用个人版账号，你用个人版账号，学生连进都进不来。你一定要用教育版账号。Google 的网域 ，Google Meet 或 Google Classroom， 它都分网域。什么是网域呢？来，我插播一下，啊。现在大家有些还在安装嘛，比如说我的名字叫 Orange O R A N G E， 对不对 ？A N G E， 然后呢 ，Gmail 打错了，这是你跟 Google 自己申请的个人账号。那一样的 Orange， 哦 ，at apps 点。ntpc.edu.tw， 这是教育局给你的账号。我想告诉你，如果你使用这个开 Google Meet 或建立 Google Classroom， 学生都进不来，因为它分网域。这个跟这个就叫不同网域。哦，这些词对各位来说可能比较陌生一点了。那我想跟你提一下，我们学校有跟 Google 申请的一样的 Orange 账号 ，apps.cfps.ntpc.edu.tw。这个 CFPS 就是昌武国小，这是我自己跟 Google 申请的，这三个理论上都不会通。如果你使用这个开会，他们都进不来。但是呢，教育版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设定让其他不同的网域可以进来开会。但如果你用个人版账号开课，别人都进不来 ，Google Classroom 也进不来，没办法进来上课。这第一个要跟你讲。第二个，我们 Google Meet 的功能也不同，教育版的 Google Meet 的功能比较强。我们有录影功能，还有举手的功能。那个人版的 Google Meet 呢？不行。如果你用 Google Meet， Gmail 这个个人版的 Google 账号开课，只有 Gmail 的人可以进来，这些人都进不来。可是用教育版的人员开课，这些人都可以进得来。现在我先跟，如果要显示局部，可以扩大个 Room Meet 啊，你这里来。那这个是 Microsoft 做的哦，这工具很小，下载很快。那怎么使用呢？详细的说明这里有别人介绍的 Room 的简报教学工具。我们先看一下它做什么，先看完。对我来说很重要，举块让小朋友预设放，还可以配合警规自己看咯。那时间的关系，来，我们就来先来安装。这个是下别重开机吧。做教学说明，然后点起来。如果要重开机，你等下重新来登录，你等完你再开机看看，看能不能执行，不能执行待会再重开机，好不好？还没装完的喊个声好不好？我觉得应该差不多。我等一下，如果你在执行的时候需要重开机，你再重开机，不然重开机再等你很花时间。本来秀儒说排到什么一点半一个小时就要搞定，我说搞不定。我跟他讲两个小时还是有点保留的。各位大概知道这个概念了吗？来，我要继续来提咯，开始咯，开始咯。来，我们继续，请各位把 OBS 开起来。如果你不能开起来，就请你重开机，这么简单。好，各位看到 OBS 开起来了齁。来，跟你一起来，请各位把 OBS 打开来。啊，我先把你们手指尖改成都放下哈。啊，如果你
做完了就请你再把手举起来，我才知道进度，好不好？好。把 OBS 装起来，然后启动它了。如果好的话，请你举手。如果用个人版账号是没有举手功能哦。我是刚刚是顺便给你打岔一下，补充一些其他的概念。好，到这个画面来了吗？来 ，OK， 谢谢。我现在看到五个进来了，五个 OK 的哈，六个启动应该没问题。来，那我要继续提喽。来，各位看一下，你看那画面哈，第一个哈，这边有两个选项。串流最佳录影，它有串流跟录影功能哦。那我跟你报告一下，因为我们在做直播，请你使用这个比较好。OBS 其实我觉得它有点辛苦呢。你在上课的过程中，它要把你录影下来，然后把你画面传到 YouTube。所以呢，使用 OBS 录影最糟糕是什么？常常讲话，你讲话跟嘴巴常常会对不上。八秒。会，那个八秒是额外，我是说。其实传送出去的时候，常常录影的影片会对不上哦，会对不上，所以请各位选这个会比较好。来，那这等一下可以，请各位先点取消吧，先点取消，好了吗？来，请各位正规付啊，从左上角的档案的设定，从这里来可以，从这里进来，档案里面的设定，来先看我做一小段好了，来先看我做一小段档案的设定哦，会进到这里来。来来来来，最重要的地方呢，跟各位报告一下，这里是 OBS 所有的设定有点多呢。左边是选项，那最重要就是这一颗，这一颗，来这一颗叫做什么？串流。串流的意思就是我这边边讲啊，这边播出去，对方就跟着现场直播，就叫做串流。串流技术很重要哦。串流是什么？我现在影片做到这里，我就先把这个部分先传送出去，对方就可以先看。那直播的话，你用再好的电脑、再大的频宽，都会落差十秒钟，所以各位要先克服一下心理哦。有时候如果我通常在做直播，其实我会拿一台平板呢，放在旁边，我这边在播，我也可以看到直播的画面是怎么样。我用笔电在做直播，可是我会准备一台平板在收看我自己播出来的样子。那再好的设备都会至少大概差十秒钟，各位了解吗？这第一个、啊、串流就是来来来，那我们刚去什么地方？你有印象？我们刚去哪里做那个了？我们刚是去，哦，开 F 十一，把它收。我刚的那个去哪里了？好，我刚不是在这里设直播吗？在这个 YouTube 这里，对不对？那再复习一下哦。我们要给 OBS 这两个东西，第一个串流金钥，这个是认什么？认你的账号的。那你个人账号或是教育账号，那这个是要告诉他串流网址呢，待会我在 OBS 介绍我的简报的时候，从这个地方帮我播出去，这叫 YouTube。 来，第一件事情，我们先从我回到这里来，先做什么？复制好，再回到 OBS 来。那在串流地方，来看上面这里哦，这里要确认什么？各位瞄一下，他好、哦、在做串流的时候可以从什么地方去 YouTube， 也可以去哪里 Facebook。 那这边有 Twitter， 有看到没有？五个地方了。第一个叫 Twitch， 这是游戏人最玩的最多的。那我们都选哪一个？选第二个。好，我们是要从 YouTube 出去。YouTube 出去的时候呢，他就跟你要什么？哎，你看到这里？对，金钥，金钥才可以认出个人账号。所以呢，我就回到我的这个，把它复制，再回到 OBS 来，把它做什么？贴上。贴上来之后，请你再检查一下显示。显示看一下什么呢？我会检查四面四个嘛，三七三三，然后再回到这里看一下，眼睛打开，确定一下是不是也是三七三三，如果没问题就 OK 了。好，来，我等你一下，我再讲一遍喽。我们刚进到 OBS 把它关闭，对不对？点哪一个档案的设定？那跟你报告一下，右下角这个设定也是同一个地方，你看见吗？我这次点右下角。一样进到这里来，最重要的就是先改这个串流，然后把这里改成 YouTube， 把金钥先贴上去给他，然后检查一下。来，我等你一下。第二个应该一起贴了，第二个应该一起贴，就是什么串流的网址啊，串流网址在这里。哦 ，primary 这里 server 这样，这个不用了，不用再贴了。我们点 YouTube 这样就可以了。他知道了。
贴好了吗？贴好了。好了。我萤幕好像色太小，我没办法按确定。点进去看一下，我把解析度改一下哈。拍谁？我萤幕设成我老花了，我把萤幕改成150，我发现我这样那个地方没办法点。好，来，我们再继续。我再确定一下，好，来，点设定，对不对？这里呢，好，这里我把它改成串流。这边呢，我刚果然没有存进去 YouTube， 然后把那个 YouTube 的地方把它贴过来。这里复制，回到 OBS。好，来，那点确定哦，点套用就可以了。套用可以改其他的。那其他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在一般我这边来看一下，这地方好像跟你提一下哈，来，我们检查一下，给各位看一下哈。第一个一般设定听一听就好了。这边有个功能呢，你有看到吗？串流的时候自动录制，什么意思？我在直播的时候呢，在我的电脑就帮我录一份了。那我跟各位建议一下哦，最好是不要勾，因为你在直播，其实你的电脑已经很吃力了，然后又及时录影就更吃力，你可能其他会比较不顺。那我跟你报告一下，你录影到YouTube 上去，其实 YouTube 就已经答案在那边，那等于说我只要下次从 YouTube 下载我的答案回来就好了，这样会比较顺啊，这就不用去改，你听懂吗？哦，所以这边就不要去动它，知道一下就好了。那接下来串流的地方很重要，确定是从 YouTube 出去，然后网址透过这个金钥，它才知道传送到你那里去。那输出的地方，不好意思。请问现在是断线吗？好像关起来了。好，来，不好意思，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哈、这个输出你听，我们听完就好了哈。来，这里要瞄一下哈，输出的地方，基本上其实预设这边是大概都不太需要改了。那如果以后你要录影的话，这边听一下，你应该把它改成 MP4 会比较好一点。看这里，如果你打算，我刚给各位建议是最好不要录了。如果你一定要录在自己电脑顺便录一份的话，这边是选 MP4， 你可以先试看看，用你的电脑，用你的账号先进行直播。如果觉得 OK， 搞不好你电脑很强，就可以顺便可以录下来。你看见吗？这里，那改 MP4 会比较好 ，MP4 效能比较性比较高。啊，接下来这边要强烈跟各位报告一下哈，你在做直播的时候要先把设备接上去，设备要先接上去哦。
哦，譬如说这里音效，音效很重要啊，你讲了半天结果没有声音还得了，你听懂吗？如果你先启动 OBS 再接设备，有可能他没抓到，你听懂吗？就像 Google Meet 也一样嘞，有些我之前我们学校老师说什么，啊，老聪贤老师你发给我的麦克风都坏的，结果他习惯不好嘞，他把程式启动完，然后再插麦克风。我们在启动 Google Meet 那瞬间，他会问你，我抓到麦克风要不要让他用？那你现在是先启动 Google Meet 再把麦克风插上去，他就没有麦克风，因为侦测不到就不能用。所以各位在做任何直播，应该先把设备插好，这时候呢再来。那要检查一下哦，你看懂吗？好，来，那看懂什么东西？来来来来，各位看中间这里，我现在在画这里，我不放那。你有没有看到我现在在讲话，它一直跑来跑去的？有看到这红黄绿这个吗？有。这表示说我的声音收音正常，如果不正常就要去改了。你听懂吗？你不要播了半天自己讲，因为你在自己讲自己听到你讲话声音，搞不好电脑没有收到声音呢，啊。所以我现在一直在说话，我正在动。来，请各位看一下你这里有没有在动？有。OK 吗？有的话表示你的麦克风是正常的咯，听懂吗？有，对啊 ，OK 吧哈。来，那设定我们再进来看一下，其他应该还好，再检查一下影像的地方呢。来来来，这里，影像的地方，来源有看到1920/1080吗？有。那你要检查一下你的解析度是这个了，画布解析度啊，出去是这个来。那解析度我回到桌面上给各位看一下哈，这是我们的电脑，来按滑鼠右键的显示设定，正常应该不要去动它了。这里你有看到1920/1080吗？嗯，那就不要去动就好了。哦，预设时它会抓你的这个解析度，我们电脑萤幕的解析度在这里。嗯，有看到1920，这里改过吗？像我老花的时候，我常常把这里改成150，可是不可以改150哦。改150，在 OBS 有些确定的按钮会不见了，因为你把它放大，所以我用这个来播，我只能用100%，我100%字我觉得太小了啦，所以我都会把我的萤幕的字放大。这个你看到吗？了解。哦，啊，不要放大到150哦，否则你 OBS 老师，哎，老师，我问一下，因为我的萤幕显示器预设的是2256×1504，哎。哦，真的把它改一下，不要到那么大了，改1920/1920，对对，乘1080就好了。你的萤幕解析度这么大，录下来的话，哦，那个人家看会非常不清楚。哦，数字越高，字越小。哦，听懂吗？数字越高，字越小。如果你是播简报没关系，因为简报是全画面。如果我把网页开起来的时候，你会看字都小小的。嗯。我刚才其实你的电脑不应该到22多咯，你看这是，这是我的，他建议的选项。对对对，他建议的选项不一定好，因为我们要做直播。哦，好。各位看一下我这边建议的选项多少，你看一下。3840，你看到吗？这个萤幕是教育局发的，这是资讯组长一个工作站的电脑的萤幕。我们这台萤幕建议选项，如果我把这里改成3840，各位大概录得出来，人家都看不见你在说什么东西，字就太小了。到1920已经到极限了。好，我说实话，听懂吗？好，这概念有哦，因为有些东西是牵扯在一起。来，那接下来我想跟各位讲，你快可以直播了。来，我再跟你讲一遍哦 ，OBS 启动，我们要改设定，最重要的地方是改哪里？只改哪里？只改串流，其他其实都不需要动。那其他的先辈知识想告诉你，设备先插上去，再来启动 OBS 才不会有问题。好，听懂吗？好，这观念基本。接下来确定完，你再讲讲话，看看你这边有没有在跑来跑去。如果可以，接下来就开始要做喽。来，接下来我们现在什么？我要把什么东西放进来？简报。假设说，来，这是我的简报，我想把它播出去哦。你看见吗？这是 PDF 档。好，那怎么做嘞？来，各位看一下左下角这个场景，这里 OBS 概念哦，譬如说我们看电影或看电视剧，它有出外景的，哎，这是在室内拍啊，即使在棚内的节目，它有三个摄影机，各位知道吧？一个是可能会抓整个场景的，有可能会抓主持人的画面，所以如果你希望你的直播精彩一点，我们会安排不同的场景哦。来，一起来，每个场景都代表说可以不同的画面的意思。简单说，第一个场景来，请各位点左下角的加来，先看我做加。哦，不，sorry， 加是加第二个场景来，我点加，各位看一下这里，
我放大一下哦。先不要加，我们等一下拿这个来复制就好了。加是加场景，第二个场景，你看见吗？来，第一个场景，来从这里看，我现在是第一个场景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我可以加什么东西？这里来源哦。来，各位看一下这个图，我可以给他，你可以给他图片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个萤幕。第二个。嗯，我跟你讲，直播最好的方法是两个萤幕在直播比较好。如果你拿笔电可以外接一个萤幕，那左边是我直播的 OBS， 右边是我直播的画面，两个萤幕直播比较好。那老师，我只有个萤幕也可以，你就直播自己的画面就好了。好，来，他可以加很多元件。你先看我做哦。第一个场景，我这边点加，各位看一下。好，这直播可以做事情。然后从上面念过来一遍。第一个，你可以给我图片。第二个，我想秀一张图啊，哦，这是我的什么一个参考图，这是我的心智图介绍啦。那第二个场景就不要讨论，媒体来源我可以放影片。第三个叫做什么？投影片放映，看见吗？投影片放映什么意思呢？我可以准备十张图，它可以slide show， 一张图可以切换到下一张。通常这个地方我会拿来当片头啦。什么做片头呢？打个比方，我晚上七点要直播。可是有些人可能六点五十了他就进来了，那我希望我的画面会动，那如果你安排这个呢，图片会 slide show。 好，接下来截取音讯输入，你看见吗？就是你讲话的声音，通常我们的笔电的 webcam 就含了麦克风，所以就不用改了。如果像我看中原大学的教授，他们买的那个麦克风是可以过滤杂质的，那个两三万块的，这是我们花不起的，你听懂吗？那个高单位高价单位，它来输出的地方截取音讯输，这个也不用去做。那接下来呢，文字什么意思？我可以做文字跑马灯哦。譬如说我在直播下面可以出现，哎，这是我是昌姆国小吕崇贤老师，他这边文字这边跑来跑去的。来，我们先从背景来好了，来先从图片来。来，请各位先点这个加，然后点第一个图片。那先看我做一遍好了，所以你不要一直跟，一直跟会这样跟太吃力，先看我做一遍。好。我再讲一遍哦，场景的地方我要先加一个背景图，对不对？那从这里来加图片，那图片呢？那如果这个我习惯会给它有意的名称啊，就叫背景图。啊，接下来点确定完以后呢，这时候呢点浏览。好，我再从我的电脑抓一张图进来，先看我做，别跟，先看我做。有时候跟会有问题，来，我把这日本的图加进来，哦，图就进来了。那图进来以后呢，这个周围可以调大小，你可以自己觉得，哎，这个图我只要这么大，可以调位置调大小，跟你在 Word 编辑完全一样。好，把它拉开一点。好，来，请各位做一下吧。加图片，请你切到 OBS， 先加一张背景图吧。老师，他只能等比例缩放，对不对？没错，你发现到了，所以那个图在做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如果你图跟它比例不一样，可能有些地方会被裁切掉，它没有办法随意让我拉。没错，所以其实在做图的时候要注意啊。哦，你观察很仔细，你注意到了。好的话就举个手一下。好的话就按个举手一下。好了哈，好来。这个很简单啦，接下来我们来加什么东西？加视讯。来，各位大家看一下，看我做咯，看我做咯，应该有跟上了吧？只加图片而已啊。来来来，请各位回到这个 Google Meet 来。来，接下来我点这个加，很重要的东西叫做这里这个。你直播了半天，你应该要把你的画面秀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功能叫做视讯截取装置。那视讯，来，我把这个整个都介绍过一遍好了。你先听一下哈，图片我们刚做了，场景不需要，媒体来源是影片，那这是投影片，那这是高级的麦克风，因为我们直播都用最阳春，你只要设备接好，它就自动抓到。文字可以做跑马灯，浏览器你知道，哦，那色彩来源我可以指定背景色，色彩来源通常我不做了，我大概会使用背景图，挑一张背景漂亮背景图。那视窗截取呢，什么意思？来，视窗截取我说明一下哈。当我把这个记事本开起来，这就是一个视窗，所以电脑的叫 Windows 系统。你看，这是一个记事本哦，老师。那如果我要介绍是浏览器呢？来，
我再开一个 Word 档。Word 档开起来，我想告诉你，这叫 Word 视窗。你看到听懂我在说什么了吗？这是 Word 视窗，那这个叫做什么？记事本视窗。哦，所以 OBS 在抓的时候，它也可以抓什么？你要抓哪个视窗的概念？你听懂吗？这是 Word 视窗 ，Word 可能文件开在里面了、啊，这是 Word 啊。那这个是记事本。来，我做一次哦。等等好了，把它讲完，再来提完。好。那视讯截取装置这很重要，就是你的摄影机。那游戏截取装置，这个我不会，我从来没有玩游戏。那显示器是我最常用的。其实哈，平常如果老师你只有个荧幕，你可能会选哪一个？视窗截取 ，OK 吗？那如果你有两个荧幕就很棒哦。我的右边是 OBS， 左边我就截取左边的显示器，这样会比较好。所以直播其实蛮建议两个萤幕的。那群组没有什么在用，群组就是把好几个东西组合在一起叫群组啊。这边讲完了，那现在我们来讲最重要的东西了。我要先把这个加进来，各位再瞄一下这里，视讯截取装置，这是我的画面了、啊。来开始喽，视讯截取装置。来，那如果你高级点，像大学教授他们在做直播都有好两个好几个摄影机呢。那这个呢，我就叫什么？我习惯写什么？直播组。哦，自己好了，自己的视讯名称，这里的名称都可以自己改 ，OK 吗？改完按确定哦，确定后的你老师有看到这里吗？我的画面，这就是我的 Webcam。那跟老师讲一下，我有两个摄影机呢，这是我另外一个摄影机，好高级哈、哦。这里这个是 Webcam， 就是便宜的罗技的摄影机，一个700块而已。那如果是笔电就有内建的摄影机，你听懂吗？如果我接两个摄影机，就是接什么广角画面的哦。我后面好乱，现在还在学校办公。那这个是我的摄影机，这边是切换摄影机。那反正点下去有画面就好，就接着按确定，那你的摄影机画面就在这里了，就可以移动了。来，我再删掉再一次哦，剪就是删掉，我要把我的画面加进来，对不对？加一个叫做什么？这个很重要的东西就叫做视讯截取装置 ，OK 吧？来点这个视讯截取装置加进来。我不喜欢用这名字啊，应该也许用什么？你打你的名字好了，这样才会搞清楚。因为等一下我们越加越多哦。这是吕聪贤的影片，那这里就切换到你的摄影机。我现在有两个摄影机了，那先按确定就好，其他都不要去改它。进来以后呢，这摄影机是可以调大小、调位置。来，请你先做一下吧。你决定一下，我在直播的时候呢，画面要摆哪里？就像这样。那等你一下哦。好了，一样举手。好，谢谢。这个 OBS 直播是目前免费的里面最专业的哦，它里面功能真的有点多。那如果你越懂越多，其实是很棒的。哦，外面的那些哈、哦，外面那些很多都用 OBS 在做直播的。那除非是像电视台，他们会用重装备、用硬体买很贵的设备啦。如果是软体，一般什么一些工作室来讲，大家都使用这个。好来，那等一下我们要把简报播进来喽，简报加进来，对你来说是不是要秀简报？秀影片、哦、我看我电脑里面没有影片了、啊，就三个好而已哈、啊，各位加油！远距教学不是不能教了，比较辛苦一点，我也比较辛苦，你们也比较辛苦。现场教学有时候点一下哪里面有问题，我马上去看一下就可以搞定。远距教学我们的整个效能就会变差，不过我没有办法，美国的小朋友已经一年多没有去学校了呢。我只人在美国工作啊，他就说美国小朋友预计是9月份开学了，所以他们已经放了一年半的暑假，放了一年半的暑假了。啊，大家都用视讯教学了，所以还是有在教视讯教学。好了，开始了，继续了，来来继续，我要做我的简报。好，老师看一下哦。好，我先把你声音先关掉一下，谢谢。来，我把我简报播起来。哎，我简报有些都被我关了一堆的。来，我把我简报开起来哈。这是我 PowerPoint 的简报。来，各位看一下，这是我 PowerPoint 简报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加进来？怎么加到 OBS？ 一定要放到这里来哦。点这里，
我把简报开起来的时候，我先把它缩小一下了，缩小一下。来，那回到 OBS 来，各位看一下哦。正常的状况，我们会使用哪个功能来去简报秀出来？就叫做什么？你看见了吗？不过有点遗憾哦，你的 PowerPoint 的播简报会有点点小问题，它好像视窗截取抓不到。来，我试看看了吧，视窗截取。那这边呢，我就会秀什么？这是我的简报。你看一下，看一下哦，简报，有看到这个了吗？哦，这样就可以了，你看见了吗？那我点这里出来，你看一下，来，老师看一下，老师看一下哦，他会去抓。我刚不是有开记事本，你有印象吗？后来我去开了什么东西？开了这是我的 Google Meet 的啦。那这个是其他的，我这里可以切换，这是我档案总管，这是我简报。哦，他有抓到，然后按确定就好了，那简报就进来了。来，我再做一次，用什么把简报放进来的？这个功能叫做，这个功能叫做什么？这你会用的很多，叫视窗截取 ，OK 吗？好，我点视窗截取哦。视窗截取的时候呢，那预设这个名称，请你不要用预设名字，你会搞不清楚。你应该说什么？哦，这是我什么简报名称要打有意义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再点确定，这时候从这里切，他在问你哪一个视窗。我想跟各位报告一下，你的电脑如果开了五个程式，这边就有五个程式的视窗，你可以都选，当然就选我的简报，好，选到 PowerPoint， 然后按确定，那简报进来咯，就可以了，开始了，就可以拉大了。来，各位等等我，等等我，老师，我一拉大，我人不见了呢，人在哪里？人在哪里？因为人在简报的下面，所以这里可以调顺序，你看见了吗？那点这个吕聪贤的视讯往上调。我就可以说我在介绍的时候，影片在这里。来，换你了，一样做完举个手。老师，对不起，啊、我想要问你，刚说那个就是人不见了要怎么处理？上下顺序的问题，来这里，谢谢，谢谢你提问。这里可以调顺序，因为我们简报比较晚加，哦，我再把这个人原来顺序是在下面这里，这样人就不见了，有看见吗？我们的简报就从这里调顺序，就可以把人往上调了。这上下顺序你看就懂了。那这个大小，在这样。我们今天把各位叫到基本会才下课哦，哈。那下完课本来排两个小时，如果到三点半还没讲完，你我们继续在线上没关系，你可以再问其他的。哦，本来秀鲁说可不可以教一个小时，我说不行啦，线上教学效能比较差，一个小时哪够？我觉得两个小时还有点赶呢。好了吗？老师，我抓不到 PPT 耶。对，有可能抓不到，没错。这个原因我不知道。那抓不到 PPT 怎么办？哦，来，抓不到 PPT 的时候呢，那就使用这种方式来做了。这个直接用什么？这个。抓不到 PPT， 我这次可以抓到，我也有点意外，因为之前我都抓不到。用这个播。用这个。显示器就是萤幕。我上次抓 PPT 我也抓不到哦。不晓得是可能跟电脑有关系。那显示器抓进去，你会发现一个。好像一个回圈的那个 OBS 回圈的画面哦，你先听完，等下再做哈。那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你把你的 PowerPoint， 你只有个萤幕，你把 PowerPoint 放到最大。譬如说，我现在把 PowerPoint 开起来，这时候就是画面是看到 PPT。那如果是你听懂吗？因为你只有一个萤幕哦，如果要播 PPT 的时候，你可以考虑用这种方式来做，叫显示器。你听懂吗？了解。显示器，我再跟你报告一下，是萤幕所有东西哦。好，我再加个显示器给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显示器，就是整个画面嘛，整个画面。好，
对，荧幕画面。那我现在有两个荧幕哦，我分享右边荧幕，右边是各位的 Google Meet 的，右侧我会打很清楚呢。现在不是跟各位在 Google Meet 的吗？我现在两个荧幕呢，这里是我的左边荧幕啊， Google Meet 右边幕，大家按确定。有看到会长这样吗？你有看到会长这样吗？因为我把右边荧幕分享就变成回圈的概念，别管它，你就把简报开到右边来播。那它一样就正常，就可以正常去播了，没关系。嗯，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那顺序的地方，简报这个往上移，一样可以盖掉。好，我先把荧幕先关掉，这个右边的 Google Meet 这样会重叠，把它剪掉。这个，好，来到这里 OK 了吗？来，我把视讯往上移，各位再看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先一次把它做完哈。来，各位看一下这个，我们只有一个摄影机哦，所以呢，这个是简报。我现在简报在切的时候，各位也看一下，我简报切到第二页，它其实画面跟着动，没问题吧？我把这个简报缩小一点给你看，简报我在切的时候，它又跟着动哦，一样都会动哦。来，那我这边收起来一下，各位听一下哈。通常假设我下午两点直播的时候，你总会跟现场的来宾打个招呼吧，不过一进来就简报开始讲了啦。所以呢，我们通常来这个是我们开始讲了，然后来请各位看一下，我刚应该先讲这个，来这个我先来做一个复制好了，我点这里先做复制哦，按右键这边有个功能叫复制场景，你看见吗？我点左下角的场景，然后点复制，来看我做一遍哦。复制的结果呢，我把这里改成什么叫做开场好了。要开场。刚刚应该先做开场，我搞错了。那没关系。开场来先往上移。调顺序你会了吗？调顺序就这两颗，你看见吗？这叫开场哦。那因为刚刚我是复制的，所以点这两个是不是都一样？我现在那在开场的地方，各位看一下，我把简报先拿掉，还没开始讲了，简报先剪掉。那我把人放大一点，我人放大一点，可以再放更大哦，可以超过哦，可以超过哦，荧幕可以超过哦，超过我想跟各位看一下虚线，有没有看到这边虚线是不会被看见的，只有这个地方才可以被看见，中间这里。好啦，我肯定开始这样，那也许，哎呦，老师，我图像是不是大的有点离谱，所以也许你修饰一下，不需要呢那么大，你自己决定。我现在面对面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我。也许画面不用那么大，所以为什么需要个背景？这样后面才不会把背景去掉，可以，但是你后面要准备个绿色布幕才有去背的功能。Google Meet 他们现在很强，他会侦测人体就可以做去背 ，OBS 没有 ，OBS 你要准备个绿布在后面，然后就设定完就可以把背景去掉 ，OK 吗？这个，那来，老师先看一下哦，我现在回到云端硬碟去。我之前请秀如去，他有跟我要什么这个 OBS， 来老师看一下，我们刚不进到这里面哪有印象吧？来这边有看那个，有没有看那个片头？有片头进去哦。片头这个是去年的片头，来老师，我们荧幕刚设多少？我们刚不是荧幕解析度这个吗？如果你的荧幕解析度是这种的，请你选你自己合适的，你看懂吗？嗯，你看到、哦、这个是宽的稿，来我选一个好了。那这边可以看颜色，来点这里，你可以选一个喜欢的。哎，这个是片头哦，哦片头在这里没关系，来我选一个这个下载下来好了，19先下载下来，然后把片头加进来哦，回到 OBS 来，你看一下哈。好，我、哦、这个背景图我也不要了，来老师看一下这里哦，这里有个眼睛可以关掉。上锁什么意思？如果设定大小好了，我可以把它锁起来，就不会去改到它，上锁就不会去动到它，听懂吗？那这背景先关掉，我再加一个图哦，再加一个图，各位看一下哦，这叫教育局片头是吧？我喜欢用很清楚的文字啦。好不好？你加好几个图啊，教育局的片头，这时候再把那图选起来，下载这里，我刚刚不下载这个吗？来，确定，你看见这个了吗？这就是教育局的片头啦，嗯，这里这样看起来是不是 好多了一点的？对啊，这边可以加的。
好，一开始可能跟大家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聪贤老师，我现在要来进行今天的直播。这个是片头，那这是开场。你看到场景了吗？那开场简报在这里，背景图在这里，简报收起来。这个叫做开场，这个叫做简报。来，换你的。我刚做什么事情？再整理一下。第一个，请你点场景，按右键做什么？复制，你听懂了吗？嗯。复制完以后呢，里面内容是不是一样？内容一样的时候，我们再把第一个原来场景的什么简报删掉，再加个这个背景图。背景图是什么东西？就这个，我放在我们云端硬碟的。这是去年前年教育局找外面的专家做的。这个。这里有片头，待会请各位先下载一下。下载的时候呢，我这边我处理过好多规格。如果你的荧幕解析度是什么呢，请你自己对照，好不好？这动作稍微多了一点点，一样好。老师如果好的话，再举个手一下。我刚做了一件事情，再啰嗦一下，就是先复制场景。哦，美颖很棒哈、哦，来复制完以后呢，把不要的第一个通常都叫做开场。开场的话就是只有个背景图跟你自己，或者你要呈现的画面也可以。那接下来第二个场景才是我们要介绍的内容，简报跟那个。所以这是场景的概念。那刚好顺便跟你介绍一下，你也练习一下。这是眼睛好的话，眼睛就是暂时先关闭，锁头就是设定完把它上锁，上锁完就不会去改到它。啊，这眼睛是关闭、打开、打开、关闭。有时候我在编这个图片的时候怕干扰，就把眼睛先关闭。那这个图确定大小调好，然后把它上锁，再全部打开。那请进。哦，你不客气。哎，我买了。谢谢，谢谢。学员老师也 OK 了，谢谢。好的话就举个手，才知道你们的进度哈、哦。老师，你这样今天跟你讲这有点多，比较担心。我影片都有录，影片当然节奏不会完全跟这里一样，但是你今天线上让听我讲完，其实你在看影片，你就会清楚了。所以我觉得 OBS 刺激，虽然我在影片里面也没有任何保留，我从来就是很大方的人，但是我不认为看影片要看完哦，要花更大的力气，有人教比较快。聪贤老师，哎，我想请教一下哦，如果在简报里面我们就是掺杂着要放影片的话，那这样的话要怎么处理？就是。当中的一个 slide 有影片这样，我觉得哈，我给你建议是影片应该另外一个场景呢，另外一个场景就只放影片就好了，那会比较大。你这问题我们等下做 ，OK， 很棒。嗯，好，提醒我，谢谢有时候讲着讲着又忘了。好，谢谢聪贤老师。老师，我建议你还是跟着做一下哈，来来。那现在我们等下来做直播了，来。麻烦各位来看一下，我要假设我现在做这个，我就可以开始做直播咯。来，不过我刚设两点哦，刚设下午两点呢，没关系，我们不管它了，我们就开始来做直播了。我们到这里来，先再加个跑马灯好了。来，这是我的片头，对不对？我背景图先关掉哦。我的背景图关闭，老师看见了吗？再加一个功能，请各位再看一下云端硬碟的地方。云端硬碟这边有一个叫做 Shape 这个造型，有看到这个吗？sorry， 我放大一点，这个看见吗？哈，点进去哦。这里只有三个图啦，这个三个图就长这样。这是圆形的，这是圆角矩形，而且周围多了一个白边。这做什么事情？来，我试一下给你看。我先把这圆形下载好了，圆形先下载下来。要不要用你自己决定哦。圆形下载下来喽。那在我的 OBS 可以做什么？老师，这个。
我们这个影片哦，我把上桌打开，这个影片四四方方有点僵硬呢。那做什么呢？仔细看喽，仔细看喽。这个是我的影片，对不对？怎么查？眼睛关掉再打开就知道谁是谁了，听懂吗？好，点这里按右键，这个功能，不晓得是属性还是好像是滤镜还是属性，忘记了，应该是这个滤镜。看喽，按右键的滤镜做什么事情？我要增加滤镜效果，加什么东西？加这个叫做色度吧，哎，遮罩，遮罩，遮罩，影像遮罩，这里遮罩，遮什么东西？来，我秀一下给你看哈，来点遮罩，然后把图选起来，浏览，他跟你要档案，我刚不是下载一个圆圆黑黑的吗？这个，遮罩的话呢，颜色要选这里。按确定 ，OK 了，关闭。我这时候我的造型就变圆的了。遮罩概念就是除了圆形以外，其他地方被遮起来叫遮罩。啊，我再下载一个。老师，我要圆角矩形了，这叫圆角矩形了。这是我做好的这个在这里，要黑色效果比较好。再回到 OBS， 你再看一下哦。我刚这不要了，来按右键，刚的设定功能在哪里？滤镜对不对？按右键的滤镜，这时候呢？好，原来有遮罩功能，我把它删掉，再一次哦，减就是删掉，再一次，加什么功能呢？加什么东西？影像遮罩。好，加影像遮罩，这名称我就懒得打，因为只有一个而已啦，不会改很多个。然后浏览，把我刚选的圆角矩形选起来。那这里呢？哎，灰灰的，从这里切一下，阿法通道改完就好了。哦，不过这效果好像不太好，旁边有柔边去了哈。我还是用圆的，那这样我就觉得好像比较不是那么死板。按右键的滤镜，我把再把它改成圆的好了，把那图形选起来改成圆的。不过这样改好不好呢？不一定好了。我们到场景二这里也变成圆的，你看见吗？因为我们只有一个摄影机哦。老师，我可不可以场景一用长方形的，场景二用圆形的？不可以。因为你只有一个摄影机，除非你有两个摄影机就可以改这样。哦，啊，你要不要圆圆的自己决定吧。如果你觉得，老师我觉得圆圆看起来比较不是那个。哦，啊，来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跟各位再提这个。来再看一下这个。这地方我觉得还蛮不错的效果。来看这文字。来看这文字哦。看这文字什么意思？我想出现新北市昌福国小老师。来，就是这叫跑马灯效果。来加文字看哦。那在这里呢，我喜欢用跑马灯啊，跑马灯，确定，那就打字喽，字打在这里。我先打完，你这边先别跟喽，先看我打。新北市啊，做完以后当然可以选字型啊。那可以选你电脑里面的字型会比较好看一点。来，先看我做完哈，别跟别跟，超黑体，我现在随便改一下。那大小先不要管它，大小为什么不要管？你确定完就知道了，因为大小是可以用拖拉的。啊，拉的时候注意不要拉太快哦，拉的时候注意不要拉太快哦。这里我放上面好了，那这个人呢，我放下面这里。好啊，颜色当然可以改。老师，我要让它动呢。来，通常我习惯会把它拉着嘛，拉。那这里拉这里拉这这拉这拉拉拉拉，字给小来再改哦。修改的功能叫做属性。我们刚进来改，刚没有做什么。来来来来来来，这边呢，这是打字而已。哦啊，颜色可以改了。老师，我不要白色的，白色颜色在这里选取原色。老师，我用黄色的字型，确定。好来，再看一下哦。那跑马灯呢？按右键的滤镜，加什么东西？加。叫做看一下看一下，这个叫做什么？卷动，我先一个流程做完。卷动，好，那卷动呢？这边有两个选项，水平是左右，垂直是上下。我如果拉水平，那么它就这样。我现在是拉29的速度哦，拉这样，那就跑很快，拉这样就跑最快。老师往左边拉，你看见吗？好，来，我觉得应该这样了，按关闭，那到时候就长这样。那我再做一次哦，我再做，我再加一个好了，我再加一个，你看一下好，来开始哦。第一个点加什么？文字，
预设这个文字，这个文字你可以给它有意的，比如说我现在叫做主题名称，好习惯应该是每个物件都要给有意的名称 ，OK 吗？主题名称呢、啊？那、啊、这个进到这里来了就要打字，主题名称什么 ？Word 教学 ，WORD 教学，然后呢？啊、有时候你可以加空白给他呢，加空白，前面加空白，你看见吗？如果你加空白啊，这边可以选字型，你电脑字型都可以选哦。确定啊，大小不要去管它。确定进来的时候，哇，好大，这个白色在这里，有看到吗？那、啊、这时候再去拉大小，拉的时候注意哦，不要拉过头哦。左上角的圆圆是可以让你拉的，哦，不要拉过头，不要拉过头，在这里，哦，再改小一点。好，再改小一点点。我想在这边，来来来来，就在这里。如果不动，就要这样就可以，对不对？老师，我让它动怎么办呢？按右键，来给个回复一下，选哪一个？滤镜吗？滤镜，谢谢。头有点晕了哈。属性，滤镜，属性是修改文字内容。哦，反正这两个你点，反正找得到啊。点这里，这个刚的功能叫做什么？卷动。对了。增加一个卷动功能，确定就好了。来，我这是一样是左右的，或是那你可以选上下哦，上下比较不好看啦，上下就是这个啦，上下就是这个。哦，我把它改成零。哦，这改左右的，确定。啊，这个也会动。来，换你了，换你做一下加这个叫跑马灯文字。第一个加完文字。第二个，再按右键的滤镜，可以加卷动，就可以让它动。这可能是前面开始我们跟大家做介绍的时候呢，啊，上面可以出现的啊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新北市昌福国小的吕聪贤老师。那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的直播主题叫做 Word 的教学。我先把各位举手先关掉，好的话一样举个手，谢谢。我 YouTube 里面的 OBS 其实录很多啦，那、啊、今天这样带你做，也许你会比较好一点点，比较有一个架构的概念。因为在教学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这里跳一下，那里跳一下，跟你讲。那在做，有时候在写资料的时候要有一个顺序性啦，所以就稍微有点点麻烦，不过还好。老师，为什么我按滤镜进去左侧什么都没有啊？要加，要点左下角的加。哦。点左下角的加，看见吗？点这个加。哦、好。有问你就问。哦。老师，我想回头问一下刚刚那个遮罩，就是我做了那个遮罩，然后但是它会变成一个圆圆的黑影挡住我中间，而不是拉风一点。没错，太好了。我再做一次，来，我再进去看滤镜遮罩，你看哦，这里要改一下，预设是这样，你是不是长这样，对不对？对，从这里要切一下，把它改成第二个，要改成阿尔法通道，刚没有特别提醒，刚没有特别提，不好意思，阿尔法通道就变这样了。哎、欸，老师是，我文字已经打好了，可是我要让它变跑马灯，是要直接在跑马？对，来文字打好又按右键的，要先确定。对，先确定离开，有看见吗？来，先看我操作，字打完又先点确定，接下来。在字的地方按右键选滤镜，嗯，字打完再按右键选滤镜，嗯，滤镜的时候呢，再点左下角的加，滤镜的时候再点左下角的加，哦、这时候再来选卷动。我看不到左下角，你的萤幕太小了，萤幕太小，你可能我在猜你的 OBS 的时候，可能你是不是也跟我一样，之前把字体放大？如果你
电脑的解析度，萤幕自己放大，就那个地方就挡到，就看不见了。哦，好。我说的功能就是这个啦。如果你的电脑萤幕这里，我操作一下，按右键的解析度。如果你这里设150的话，一定看不见，或者是你听懂吗？就是这个萤幕太小了。好。太小就它就看不见 ，OBS 它有固定的大小，你萤幕太小，它那个按钮会被挡到。哦，好。有找出来吗？哦，有，对对对，是150，没错。同学老师，请问一下，我要改文字的颜色的话，要在哪里改？有想到就来，按右键绿属性就是做修改。通常按右键是做这两个修改，有看到属性吗？了解了解。属性就是做修改，那修改颜色就卷着往下啦。李佳，上面这边是打字，修改就在这里。选取颜色，比如说我现在这边在改绿色的，那就变绿的。好哦。颜色来一个。OBS 其实可以做很接很多东西哦，它其实可以做很精彩。你看到它可以也可以啊，来，那刚没有问影片，对我找个影片，我们等下就先来做。好啊、哦，找一下我电脑的影片。我电脑的影片，我看找找看，我影片传很多，可是好像电脑留的不多。我找一下看看。哦，这里有影片啊，太好了，来来来了 ，OK， 来。到这里有跟上吗？有问题就马上问喽。好，谢谢。现在是要把你教会，不是教完你有概念回去算了，你要上了。不过其实哈，之前一天有一次我他们来上课，他们没有来听我上课了，我把影片在。有些效果都没做的，就稍微有点可惜。来，我们来做影片。好，来，请各位先看我这里的，谢谢。来，我要做个影片，其实我给你个建议，应该做什么？加，那这边就加一个场景，就叫影片好了。来看一下，复习一下，我刚做什么事情？一，点左下角的加，对不对？加了一个场景叫做影片。那这个加了新增场景 ，sorry。你看一下哦，这是我开场里面的内容，对不对？这是我播放的时候呢，里面有简报，播放里面有是不是简报在这里 ？OK 吗？这是开场的，这是简报的。那影片这里呢，目前什么都还没加，你就加影片给他。那我这里要跟老师报告一个事情哦，你在做 OBS 哦，其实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哦。做什么事情？我这里有个影片，其实你应该在你的电脑的吸磁碟机。先建一个工作资料夹、哦，我们刚没有这样做，因为现在在练习而已。来，假设是什么直播？看，你应该把你的素材全部放在一个地方，现在不能搬哦，因为 OBS 直播的时候，你这个档案如果是去下载去抓，你再下载去抓，它就去这里。所以我习惯会建一个资料夹直播，把我今天要用到的简报、背景图、音效全部都丢在一起。你听懂吗？应该有专资料夹。来，我现在要播这个影片哦，在这里了。这是一个影片，那怎么放进来？这个场景叫来点这个，刚有说过了，叫什么？这边媒体来源看见吗？有。好，来，我点媒体来源。那不要用媒体来源，应该是什么？比如说什么？这是什么影片？小朋友的影片哦，哦，小朋友打在后面好了。啊，确定哦。这时候呢，他就跟你讲：“哎，你影片在哪里？要选给我。有看那个本机吗？从后面把它选起来。我的影片再跟你报告一下，应该建一个专案资料夹，好，把它选起来。一样按确定，进来下一个动作，这就是影片啊。哎。”你要不要把你人加进来？要啊，那人在哪里？迪迦，我们的人不就这个吗？这个吗？看到吗？好，按右键可以做什么？复制到影片这里，按右键可以贴上。贴上，你看见吗？
啊，这影片播放的时候，你在播的时候，它已经在播了。所以呢，假设你到这里来的时候呢，来简报再看一下哦，再看一下这简报。假设我播到这里，来，我们来看一段影片，你直接切换到左边的第三个场景，就开始播影片了。你听懂吗？所以场景切换很弹性呢，直播可以做得好精彩呢。上一天我觉得直播的老师他们都也没来上课，后来发现我看他们直播看了，我就有点觉得有点可惜。你们这辅导团大家都一大堆东西啊，你可以把你的一些简报啦、影片啦、媒材啦、网页都整合在一起。假设下一页我要介绍 YouTube 影片，那就再加一个场景，名称就叫做什么 YouTube。你看到吗？那这 YouTube 你就用什么来做？哎，网页嘛，我就开一个网页哦，各位看一下哦，我开一个视窗，把我网页准备好。对不对？那我就找个大嘴鸟了。大嘴鸟在这里，我点这里哦。好，就这一页，是不是这一页？那这一页就是网页啊。那这个开起来，这个功能就叫做什么东西？这个叫做什么？视窗，你看见吗？嗯。好，我点视窗截取哦。好，点视窗截取的时候呢，那你应该打大嘴鸟 YouTube，YOUTUBE。好，好了，不打了，确定，然后去选这个大嘴鸟影片，这一页就是大嘴鸟影片，要调大小啊，调大小。那老师，我要把人放进来，你的人是不是在这里？再来一个复制，在这里再做贴上。我人在这里啊，介绍大嘴鸟的时候，所以呢，我现在介绍简报，对不对？需要影片的时候呢，我就切换到影片这个场景。那需要播 YouTube 影片就播到这里来。那我这边就在那这个呢，就在 YouTube 点播，播放下去，那么它就会动了。好，我先暂停一下哈。各位现在对这个场景有概念吗？嗯，那朱毅老师，我想请教一个问题哦。来说，如果我的简报里面有二十页，然后呢，我可能前十页讲完，我就要放一段影片，然后那接下来的剩下的影片，我是不是在另外一个场景来操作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对，你简报切换到第十页的时候，他会记住呢。假设我刚刚不是切到这一页，我现在每次切完都在这一页啊。我简报播到这一页的时候呢，播到 ，sorry， 在这里切，在我简报切，播到这一页的时候，我再去播完，我从播完影片又跳回来，它还是在这一页啊。哦，这样，你听懂吗？那您的场景它不是依序这样一个场景一个场景下来吗？你可以随时点啊，我在直播的时候可以随时点啊。我现在就在点场景切换啦、啊，所以像导播机啊，哎，帮我拍主持人画面，帮我拍观众画面，你最大啊。所以场景不一定是依序，我们习惯是依序啦、哦。可是你随时可以这样跳来跳去的，也是可以切就对了。对，我不用在一个场景，这对对对对对，所以 OBS 可以做得很精彩，哦、但是目前业界最、嗯、最红的软体。嗯，好。除了说用硬体以外，这样对场景有概念吗？那这个场景有这些素材，对不对？对。那第二个场景有这些素材，这你决定的、啊。对。所以 OBS 可以做得很棒啊。好哦。你可以直播，以后你就可以变直播主了。哎啊 ，YouTube 影片都没有，因为 YouTube 影片我刚被我收起来了。哦，视窗哦，跟你报告一下哦，你在播这个视窗，你不可以点这一颗哦，点这一颗，这一颗叫做最小化。如果你被你收起来，这里画面它就不出来了，就像这样就看不见。哎、嗯，还在试装开启中了，不过你没办法点了。好，来、嗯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做直播了，要出去了。你看看完是做到这里是不是很精彩？来开始喽。来，我们再回到简报来看一下这一页。我在 YouTube 要，我现在在我电脑，来瞄一下这一题。我们现在是 OBS 是什么？我把声音进来了，影片进来了，图片进来了，简报进来了，音效进来要。播出去哦，播出去需要跟 YouTube 要什么东西？金钥 ，OK 吗？那金钥我们刚是不是贴过去给他了？来，要直播出去怎么办？在 OBS 最后，如果你设定完了，一定是在直播前设定完，最后点哪一颗？点这里，点这里。哦，开始串流，看见了吗？有。我再讲一遍，我们的电脑都没有这么好，其实我不太建议各位用录制哦，最好串流就好，不要录制。
你听懂吗？你传到 YouTube 上去，其实那瞬间 YouTube 已经帮你录了啦。如果你需要这影片，再从 YouTube 自己下载回来就好了。我开始点串流哦，那点串流了出去了哦，来串流出去了。那我们回到 YouTube 来看一下，我先把它收起来，这先关掉了。大嘴鸟，在哪位啊？在哪位？在家，在家，在家。来，各位看一下，等一下，这要等他一下下。我们看到这一页，他在串流了。我检查一下哦，开始串流，已经丢出去了，没错。你这时候在等哦，在 OBS 设完以后，第一个我再整理一下哦。这边呢，你可以做得很精彩。最重要的事情要做什么？要设定的地方，告诉他从哪里出去，是不是 YouTube？ 对不对？那全部设完以后，点哪一个？串流，来收起来。接下来我们在这里呢，来来来来，各位看一下左边这个就是我们的 YouTube， 你有没有看到画面了？已经，这时候呢，我来整理一下哦。这是我的 OBS 丢到这个画面，已经是在 YouTube 了。那还没出去哦，就出去要点哪一个？点哪一个？进行直播吗？对，就是你先 stand by， 先试看看吧。如果你确定没问题，就点这个直播就出去了。那直播有个网址啊，来帮个忙一下，请各位拿你的手机来看一下我的直播。直播的网址在哪里？这一颗叫做分享，你看见吗？我现在已经在直播，可是网址没给大家。点这里，我刚点哪里？再收起来一下。点哪里？点哪里？记得记得 ，YouTube 这一颗。点这里呢？来，网址在这里。底加底加底加。来，我现在填，要把它复制到各位。来，请各位手机 LINE 去开一下吧。我们在这里。来，我要来做直播了。我直播出去了。我现 在直播咯，请各位从你手机来看，请各位从你的手机来看，请各位从你的手机 LINE 点起来，我自己也点起来看一下。预设会差十秒钟，所以你现在听到我声音大概十秒钟的时候才会同步。有看见吗？来，我现在切画面喽。我现在切到第二个场景。各位可以试着计时看看，时差是十秒钟左右。好，我现在在切简报，这是我简报的第一页、第二页、第三页、第四页、第五页。来，我要再切场景哦，我要再切场景，切到第几个场景呢？来，切到这个影片的场景。我现在直播已经切换到影片的场景，那各位看一下。这是我的 OBS， 我现在动给你看一下哦，跑掉了。直播其实还蛮好玩的啦，有人教就快很多。哦，现在影片已经同步，这是我的 OBS， 对不对？那各位，这是 YouTube 直播。好，来，如果要停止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停止的时候呢，来。我这边切到这里来，如果要停止的时候，请点结束直播。来，我已经结束直播了，各位还在等一下。
结束了吧？那各位看一下结束直播呢？他说你要不要在后置做，我们就不做，我们就点关闭，那你的任务就结束了。来，各位看一下哦，这时候其实我们的 OBS 还在串流呢，有看到吗？所以呢，我来，我整理一下，我们来整理一下架构好不好？来，我们重新再来做一次哦。来，各位请看我重新做一次，我重新再来做一下直播，用我的账号来，我关闭了，再来一次。先看一下这个图哈，来，第一件事情，为什么我在我的电脑做的东西可以丢到 Uber？ 因为是需要什么金钥 ，OK 吗？而且得告诉我的 OBS 从哪里出去 ，OBS 从 YouTube 串流出去。那这件事情两个软体要沟通。来，第一个，来我们再做一遍。第一个，我先用我的什么刚李大雄的账号看一下哦，进到 YouTube 去，来回复一下刚刚的步骤。点这里就要进行直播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呢，因为呢，我们都是事先给人给我们的观众给教网啊，破我们网直播主播网址啊，点这里安排直播。那有看到吗？如果你直接选原用设定，就出现我昨天的画面哦。要选哪一个？建立新直播原像吧。啊，接下来这个名称叫什么？我叫 Excel。对不对？那下面这里呢，我懒得勾这个了，来直接建立直播。那直播最重要的呢？哎，我们刚刚有个东西忘了改，点编辑，还有印象吗？要改什么东西？改什么东西？这个叫什么？一个漂亮的图，也许是你简报的首页，好不好？简报的时候，假设简报这次介绍的西班牙，希望有机会去这里玩，来储存下来哦。那接下来呢？最重要要把要给 OBS 拿什么东西？这个对，那点复制就好了。复制再回到 OBS 来，来进到 OBS 来，第一件事情设定串流的地方。我先把为什么不能点？因为还在串流呢，刚直播还没结束，停止串流这里来点这里金钥给他贴上去就好了 ，Ctrl V 贴上，然后按确定。好啊，当你这里全部都设完以后，这时候点串流。各位看一下哦，点串流哦，点完串流的时候呢，别急哦。为什么别急？你看一下哦，点完串流的时候，请你呢看这里 YouTube 这里画面出来没有？如果出来的时候呢，好，跟你报告一下哈、哦。来，那其实这个地方分享，把这个网址啊，现在来。把这个网址给大家，把这个网址有看到吗？点哪里？进来，不是马上点哦。你是下午两点才直播，你可能早上十点就设好了。设好完，请你把这个网址丢到群组去，让教育局让你帮你做 promo 的，帮你做广告。好，各位老师好，下午我们直播网址在这里，啊，你就可以在你的来我贴去 FB 给各位看一下，贴这里。那我进到 FB 贴给大家看哦。我再讲一遍，我们还没传送出去哦，我们现在还没点这里哦，我早上十点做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你听懂吗？啊，下午两点的时候呢，早上十点的时候我就点这里产生这个网址，来，那我去 FB po 咯，这是我的 Facebook 对不对？那要 po 之前先选哪一个？只能我自己看到，否则我朋友以为我在搞什么鬼。这里，我点发布哦，你看一下。画面怎么会出？应该有出来啊，很慢了一点哦。我再贴一次好了，这样才对，因为刚图还没抓到，发布出去就长这样。哦，他叫我删除的，因为刚这一折了，这折先删掉了啦。我刚太贴的太快了一点，来再一次，这一折哎发布出去，你看啊，直播就长这样啊。那你这边要加几个文字啊？各位好朋友大家好，我晚上要聪贤老师晚上进行直播，欢迎大家一起来欣赏。好，要加几个字吧。晚上七点直播，下午七点一九，类似像1900直播。
点点点点点储存出去，那 FB 抛出去啊，透过 LINE 啊，透过脸书，那什么时候才去点呢？你等到晚上七点到的时候呢，可能就可以七点到的时候你就点这一颗。所以现在画面没有动哦，来我点直播，我把画面缩小，现在点直播出去咯，好，把缩小一点点好了，各位看一下这个。现在直播已经出去了呢，那使用者如果点这里的话，就进到这里来，直播就开始了。我把画面缩小，现在点直播出去哦。好，把缩小一点点。做到这里，老师有概念吗？来，现在换你，各位，请你把你的刚设定的东西自己直播自己的吧，在你的手机就可以看啦、啊。直播网址在这里，直播网址在这里，复制到你 LINE 的手机里面自己看吧，或者你贴到我们 LINE 群组去也可以，啊。贴过去完以后呢，接下来就点直播。有听懂了吗？所以老师，我们到时候要直播的时候开的是 OBS， 不是 YouTube， 对不对？对啊。哦。YouTube 要做设定啊。你还是得看啊 ，YouTube 你点来这里看啊，当直播结束完，记得要点右上角这个结束直播哦。那结束直播也别忘了，回到你的 OBS， 也把你 OBS 什么东西关掉，串流关掉。开始串流的时候呢，才会把 OBS 画面送到这里来。当你看到这里正常的时候，就点开始直播。哦，好。欸、你要试一下哦，要试一下哦。上次我第一次来，我们在仓木过来上课的时候，我们是一个人两台电脑呢，一台设定直播，另外一台当观众。那、啊、你现在只有自己一个，那就你的电脑设定直播，你的手机当观众，可以啊。我刚刚使用我手机自己点起来，所以直播你可以贴在这个网址里面啦、啊。老师，哎，说，请问一下，那个这个直播啊，可不可以出现那个 Google Classroom 的画面？出现什么都可以 ，Google Classroom 不就是一个网页吗？那现在马上做、啊，所以也是，所以也是，就是一个网页啊。就是说，如果跟学员互动的时候，就会变成这样子，就是可以。那我现在马上来做啊，我就开一个页面叫做“好”，这是我登录我的 Google Classroom， 来，各位看一下哈、哦。我好像用这个建账号的这个。那进到我的 Google Classroom 直播齁、哦、现在我其实我见到五年三班的教材在这里，在这里对不对、嗯、那这个就是我再跟你讲，这就是一个视窗。那我在 OBS 这边呢，好，这个、哦、加一个叫做视窗截取，你看见吗？如果其实我想跟你报告一下，如果你两个萤幕，我通常会选什么？把我的 Google Classroom 放到左边萤幕，我就会常常我直播就选左边显示器啦。刚好有老师说他没有办法在这里抓到简报，对不对？如果你两个萤幕就搞定了，两个萤幕呢，左边这边就 PowerPoint， 他抓整个萤幕画面，看你左边是什么，他就是什么，了解吗？来，我现在加，我把它加进来，加视窗截取。那这边呢就要打清楚一点哦，叫什么 ？Google Classroom， 对，确定，然后把 Google Classroom 的画面，就这个画面啦、啊，确定就加进来啦。那拉大一点点吧，不过这有个缺点，我看到它等比例效果吗？嗯嗯，对啊，所以它在缩放的时候呢，可能会长这样哦。啊，如果下来左边有些不太重要了，还好啦，那就以重要重点为止。啊，人呢往上移在上面，所以 OK 啊。啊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如果你在 Google Classroom 操作，你看一下哦，我在 Google Classroom 操作这边，它画面都会下来啊。啊，人哎，随时要移动，来来来，挡到了就往下移。那因为在这里要换左边。来，同学呢，在这里呢，你可以来秀这个第六课的地图与教学，这个你都可以把它结合在一起啊。有滑鼠标在这里都可以看得见啊。
对他来说，他就是一个什么视窗，就是一个视窗。所以各位对这里要有掌握有点清楚啦。我再讲一遍哦，我习惯是两个萤幕在做直播，右边是 OBS， 还有的我的 YouTube 或是 YouTube。那等到开始的时候呢，我就会把我展示的东西都放在左边，这样直播是最好。那一个萤幕也可以直播啦，一个萤幕当然可以直播。所以这边每个功能，那这个还没秀，只差这个还没秀而已。来，各位有没有什么要问的？你看我直播成功吗？老师，那视窗截取啊？说啊，就是那个视窗截取啊，有时候它不一定会截取到哪一个视窗。有可能我们现在在试做的时候有截取到 PPT， 可是真的在播出的时候它却没抓到吗？这种几率大概还是有可能，我们，所以我们如果做的时候有，应该播出的时候就会有。没有的话，我跟你讲哈 ，OBS 不适合换机器啦。我之前的播放的主机比较差，它不让我抓 PowerPoint， 我这个机器可以。你只要不换机器，这台抓得到，它就抓得到。哦、你听懂吗？刚有老师刚也没抓到他的那个啊。嗯。原因就是机器的问题，可能机器也许显示卡什么因，你问我细节我不知道。我之前直播的机器，那是去年的机器都比较差，我 PowerPoint 我也不能抓，但是我两个萤幕就没问题哦。我如果两个萤幕，告诉他说我 PowerPoint 在左边，我从左边开起来，请你抓左边的视左边的萤幕，那就通通都没问题。你这样听懂吗？了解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老师，那怎么跟他们？因为他们给我们的任务有一个对话跟那个老师。哦，对话有直播，其实有对话呢。对对对，来，我再做一次，我再做一次，来，我再直播出去哦。还没有，还在直播呢哦，还在直播。来来，我们看 OBS 来了，暂时不要，各位看一下哦。来，你检查一下，我现在仍然第一个有没有在直播？第一个在 OBS 还在继续串流，对不对？那第二个呢，回到 YouTube 来看一下、哦、YouTube 这边我也还没有点结束哦。来，那这个直播网址不就在这里吗？来，串流在这里啦。这个来宾可以写东西哦。你在直播有个网址没有？直播这边有个网址啊，这边可以写啊。你登录账号，到时候直播的时候呢，这边有个网址可以写。不过其实你放心啦、啊、通常直播我讲实话、哦、学科的东西都不太吸引人呢、欸。我去年在做直播根本都没啥人在看。不过后续、哦、我的影片好像有六七百个浏览人次啦。有人连浏览浏览，你在直播是这个页面你看见吗？那这个是什么使用者看到的画面啦、啊、不就是分页吗？你看见吗？嗯，对。那这里如果有人问，你在这里回应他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哦，大家好，这样哦，那直播，对对对对。好 ，OK 的。谢谢老师。对啊 ，OK 啊啊，使用者当他登录进去的时候，就可以在这里留。那问你的时候，对啊。不过通常哦，我们在直播，我也不会这样切来画面，这样切也很难看呐。直播的时候，我还很少看到有人问问题，除非是自己安排好了人马再问问题。通常的学生都不会问的。来，就想到就问吧。你要自己试看看哦。那我们把这加个把简报看完了，来直播，这样对这个图有概念了吗？第一个，我在 OBS 这里整合各种软体，透过 YouTube 出去，也可以 FB 我就不提哦。播放的时候，它可以使用手机、平板电脑。那跟你讲一下，这直播期望各位自己参考看看，要给谁看，你要准备什么内容，对不对？那这是比较专业的。那直播可以包含什么？视讯。图表、图片、音乐、家具、影片，那接下来怎么安排你的画面？我刚不是在安排吗？那如果公司有 logo， 你也可以把 logo 放进来啦。啊，这叫版面安排啊。哦，我的镜头在这里，很大一个镜头。那这是我的简报，那上面是什么？新北市教育局啊，也许是什么？我是冲贤老师什么的，你可以安排你的画面。来，再来，那、这些就自己看一看吧。好，直播软体这里特定的地方。我刚进来不叫你先设定吗？那设定的时候说什么最重要？我以前我想说顺便录一录，会发现这个不太好，不要录了啦。啊，第二个串流的地方，哦，这还没讲输出的地方。
哦，这影片的地方就不在做，来再来，哎，串流的地方反而略过，再没有提到，有点意外，这里没有讲到串流，最重要的地方我怎么简报不小心被我删掉了吗？不过各位有概念了哈，来，那影片的地方你也看一下教学影片的地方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段哦，看一下这个，老师看一下哈、哦，这是我之前做直播的，前面刚开始的时候哈、哦，人家已经在看，我还没准备好这图，你看哦，上面不是有字跑马灯在动吗？后面这边有图片在切换，老师看见了吗？那这个新北市教育局是一张图在片头在最上方。一开始都七点直播，可是呢，六点五十的时候我就把画面传送，六点五十五传送出去，让他觉得画面就一直在动，一直在动。有看见吗？那我去收集一些漂亮的图摆在这里。那老师，我可以把我简报秀在这里面也可以哦。好，那下面这个叫直播主题。来，我时间跑快一点。这第一个场景就是这样。应该开始了。我连打键盘声音都收进去了，来开始咯。哦，还没有好，还没有好，应该快了，快了，再各位再等一下，应该快到了。哦，再小等一下下了。上面是跑马灯文字，这个是片图啊，这个后面的图为 slide show， 这个我们还没教。那这主题名称应该差不多了，听到键盘声音了，应该差不多了。好，我直接快切，我直接快切哈，来看一下、哦。前面这个就是什么？我加了个片头，然后我跟大家打招呼。好，这第一个场景对不对？接下来介绍内容喽，看一下。啊、老师再看一下，我再往后移，这个人可以移动，对不对？后来我再开始介绍里面内容了，开始操作咯。接下来就是操作里面的内容。好，来啊，全部快做完的时候来播后面的、啊，快播完了。现在是56分了嘛，再一分钟，我们看一下。又切换场景了，你看吗？下一次的主题是施俊老师，哦，还有呢，再往下移一点，再下一个主题是何春云老师 ，OK 吗？那这个功能，你刚刚看到这个，现在有多少人看过这个影片？老师瞄一下吧。一开始很惨呢，大概十几人看，累积到现在有789人次观看，其实我觉得划得来了。那这个就是问题，这边大家留言在这里，这是在 YouTube 的留言。好，所以呢 ，OBS 老师今天人家对这场景很有概念的吧？每个场景我可以安排不同东西，随时可以这样切来切去的。好，点这里，点这里，点这里。那通常我们习惯是什么？由上而下照顺序来啦 ，OK 吗？来，还有没有什么要问的？喂？现在问比较方便呢、欸，你在 LINE 问的话、哦，我用文字很难回答你。我觉得用文字回答要描述一件事情好难。那你现在有问题，我马上把画面切给你看，就像我在旁边教你一样，会简单很多。老师，嗨、老师，我上次在直播的时候啊，结果我用连结 YouTube 啊，结果就被警告啊，说这个是有版权的，就是有一些连结 YouTube 上面的网址，然后这样呈现。欸，会吗？你讲这我倒有点意外呢、欸。直播其实我倒是没碰过。阿福老师，阿福老师他也有，就是说好像我就被警
就在直播当下就被警告说，哎，你连结的，因为我们想说我们就连结一些 YouTube 或者上面的有一些新闻画面或者怎么样，他就说我们这有版权。我这边好，那我的经验跟跟你报告一下哈。我在学校不是有做小朋友一些毕业的影片吗？那小朋友在跳舞的时候都会拿韩国的影星或是国内的影星哈。那其实这样是不是知识产权理论上不可以？早期 YouTube 假设我今天放了民歌的音乐当背景音乐，一传上去马上会被禁止，连播都不能播。现在不会哦，现在呢你传上去 YouTube 会发一封信告诉你说，你使用了人家版权的音乐，大部分的唱片业者都跟 YouTube 谈好了。如果你用了他的音乐传上去影片加广告的话呢，收的赚的钱算那家唱片公司的。如果你没有加广告，那个他可以看得到浏览人次，表示这个音乐他有多少人欢迎。那你说他音乐，其实我觉得如果去 FB 一定不行， FB 只要听到有版权音乐他马上给你 stop， 他不让你播了。所以直播去 YouTube 比较好，因为 YouTube 大部分跟那些都谈好了。所以我们学校一些小朋友表演啊，有些音乐其实 都是用什么韩国歌曲，那个台湾歌曲，那音乐都没有问题。如果真的有问题，你上去连多播都不能播。那你至于影像地方比对，你这样讲听起来好像影像画面比对他能力那么强，我倒有点意外。可是有时候我们在引用别人画面是 OK 的呢。你看他新闻记者，新闻媒体本来就有第四权，那教学有一些合理使用范围啦。所以如果说你比对，我都觉得 你这样讲我倒有点点意外。我知道你是讲真的，可是因为我没有这样引用，我不知道是如果以音乐的角度来讲，直播你放那些唱片业者大部分的话是没有问题的。这是后来一直在改进我才知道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不会不会。还有什么各位要问吗？流程清楚了吗？流程清楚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再啰嗦一下了啦。我这个人不要啰嗦啊，来说。老师，我想要请问一下，像我们只有一个荧幕的情况之下，我用刚刚老师教的，就是把那个 YouTube， YouTube 上面的影像播放出来，是不是其实是无法全荧幕？不会啊，你在播放的时候吼，来，如果你是只有一个荧幕的话，其实我蛮建议各位两个荧幕，因为笔电可以再接个荧幕。学校，我想跟你讲，学校荧幕多得不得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才把我们学校19寸荧幕播给永吉国小。我们学校每个行政人员都两个萤幕哦，学校可能还有17寸、19寸的，你跟资讯长要拿回来直播，你会方便到不行，因为笔电天生都可以接两个萤幕。你听懂吗？如果你家里是桌机就比较麻烦，还要再买一个类似一个萤幕的 USB 去接 VGA 的。我强烈跟各位建议是两个萤幕，如果一个萤幕的话，你再分享的话，大概都是会选用这个啦，就是浏览器这个。截取浏览器截取，我开一下给你看一下，有可能会产生这种状况，看起来就是像这样。那浏览器截取，我在如果卷右边视窗，你看一下、哦、，right 啊，蓝打了哈 ，right 了，我点右边就长这样，因为你只有一个萤幕，对不对？你只有一个萤幕就会长这样哦，就长这样，看起来有点像那回收的概念，哦，但是呢，你把简报开起来放大，它就没问题了，你看见吗？如果我现在这个是不是变成这样，那你把简报开起来的时候呢，继续你就一直讲一直讲，所以各位看到我现在的给你的画面是不是正常的，它是没问题的。那跟你讲一下，你在直播的时候务必，我建议各位练习测一下，你现在就可以拿你的账号做直播啊，你旁边拿一个平板或你的手机先直播练习，看看这效果在直播看起来会怎样，会不会有问题，试了就知道了。我没有办法预知每个情况，但是我知道如果你在直播的时候呢，你把想到的结果，我先播一个简报看看，看它长出来会像这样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回圈一个回圈一直下去，那到时候呢你把简报开起来，诶，它其实 OK 的呢。那你旁边练习直播应该有个手机或平板在当观众，去看看人家看到的画面是怎么样，如果你确定没问题，到时候用教育局的账号去直播就没有问题。好，再继续。哎，老师，那我们做完了这个 OBS 的档案是可以存的吗？就是如果下一次我都要套用同样的，可以啊。这个 OBS 的，来来来，我把它关闭哦，各位看一下哦。来，你问的很棒的问题哦，你来，我先串流哦。我现在不能改，因为什么？还在直播，各位看见吗？
那我先点停止串流哦。停止串流的时候呢，来，我把它离开了。其实我建议各位可以先做什么事情？这里啦，可以先点，看得见我画面吗？有吧哈？在设定档这边呢，你问了一个很棒的问题。设定档这边可以做什么？有看见吗？汇出。嗯嗯。这个就是这次 OBS 设定档。那我强烈给你建议，在你的电脑应该建一个资料夹叫直播的。好，这个档案呢，我换个名字好了啦。叫秀。啊，各位看一下哦。哎，不存在。啊，点到这里了，来，选择资料夹，然后再汇出，应该好了吧？我看一下。这边是带给出。OK， 在这里。那各位看一下，我刚没取名称哦，所以这边有个无标题，设定档就在这里。嗯、那不用管它，其实不用管了。你看，我看喽，我现在把 OBS 关闭哦。来，我再开起来，嗯、你看一下。OBS 会记住上一次的设定啦 ，OBS 会记住上一次的设定、嗯，开起来跟刚是不是都一样？我再关闭可以看到、哦，我点叉叉关闭哦，我再把它开起来，它会记住上一次的设定。所以其实你上接下来只要换内容就好了，我把简报换掉，就说这影片我不要啦，所以把影片这剪掉，就可以换别的。OBS 会记住，所以你这次你现在在家里练习，就等于在做教育学的东西，你就直接拿这个来做就好了。嗯嗯，那重新应该给他重新命名，不要叫做无名称啦，对不对？这叫教育局的名称，先给他这里，然后再点汇出，在哪里？在这里，这是设定档的地方。我再讲一遍，没有存没关系，没有存没关系。当你关闭再开起来 ，OBS 会记住你上一次的设定，所有素材自动会帮你抓起来。所以呢，另外顺便给人讲一下哦。假设说我的影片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你不可以把这影片搬家哦。OBS 开起来就找不到这个咯。嗯，对啊。所以你在做直播的时候，一个好习惯，先在你的电脑建个资料夹，把你这次直播用到的所有的档案数先丢这里，啊，这样开起来就最顺畅。好了，还有什么要问的？老师呢，他会记得上一次的那个画面啊，但如果我可以存两三种画面，我自己去选吗？还是不行？那就叫做汇入哦。来，我把这删掉了，我们刚刚汇出了嘛，我来试看看。我们现在是不是有四个场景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把这个场景把它剪掉，这个场景剪掉，然后改个名字好了，改个重新命名叫做个人。个人对不对？确定哦。嗯。然后我也把它汇出好了，汇出，一样是在西池的池碟一样放在直播资料夹，选择。所以各位看一下这里呢，刚刚第一个我没有存名叫无标题，教育局跟个人对不对？好，来，对一下哦。这个我关闭，再开起来。那这时候是两个场景对不对？对。这边是两个，来我点哪一个？汇入。哦、的直播的哪一个教育局、选择？哎呦，还是只有两个而已呢、哦。教育局还是只有两个而已。我刚什么存档的原因？个人，再点汇入看看。这个存档、哦、我也上次也研究过，我也没有太掌握得很清楚。看看，嗯，选择是哦一样，那删掉就删掉了。这设定档不是那个。了解，来，嗯，改天我也再研究一下，看看这是什么鬼。那顺便跟你讲下去背，如果你有一个很棒的绿色的布幕在后面呢，来，我们来玩一下去背，给你看一下。我现在没办法去背哈，来，我先把这个功能先拿掉，修改在哪一个？给个答案，哪一个？要把原型取消哪一个？滤镜，谢谢。滤镜的地方把这个遮罩拿掉哈，那我们一样在用什么？这个你看一下哦，滤镜的加值加什么呢？可以用什么呢？亮度键啊，这边可以或者颜色对照来看一下。我用颜色对照好了，是颜色对照表吗？有点忘记了亮度键，我看一下。哦，不是亮度键。好，关闭。来，再来一次。我要跟你提一下，可以把背景去了，亮度没有就把它剪掉。叫做使用色彩对照表吧，这个吧。哦，对照表是档案也不是。太久没点了，
电脑都这样，也我们没有记在脑子里啦，都是点了再来看结果就好了。填充那就是混合遮罩射度键啊，讲错了，是这个，这个射度键什么意思？我可以指定一个颜色不见的啦，有没有看到？预设它去抓什么颜色？绿色哦。那这边叫自定，那我现在点这里哦，选举颜色，我现在点。我的衣服是这个颜色，跟它比较接近是谁？我看看，这边有个功能，你看见吗？这叫什么 ？Pick 是选取荧幕的颜色。来，我点喽，我现在点身体这里，我现在点身体这里哦，按确定。哇，很糟糕的颜色。来，再来选自定。如果你背景是绿色，我想告诉你，人直接就具备了啦。所以有些直播地方，他们后面会放个大块的绿色的布幕。那后面这些乱七八糟的场景就不会看见了。那我现在在点这里，自定的效果有点差啊，选取颜色，那效果上出不太来，因为它只能指定纯色啦，只能指定纯色。所以刚自定的地方，我这边反而没办法选。对啊，选不到它的啊，这边要把它删掉，就可以做去背。好，来，那接下来我要跟各位提一下那个。片头的地方开场，你看一下哦。我们刚刚的主题名称对不对？一开始呢，这个视讯的画面往上移，把它删掉咯。我希望我的背景呢在这边动。背景图我用哪一个？来，看了看我做哦。背景图删掉。来这里哦，这是教育局的片头，是一张主题名称是这个嘛？哦，加一个功能，这个刚才没教，这个叫什么？接着讲错了，哪一个？投影片看见了吗？好，我点投影片哦。照片轮播好了，轮播好，按确定。来，这里第一次我没点到呢，因为它卷轴往下拉，往下拉才有。这里有看到这个地方叫什么？图片档案，你要从这里加给他，你看见吗？来点加，那档案我选多一点图片给你看，看完你就懂了。图片的时候，我刚刚说过嘛，可能我们晚上我七点的直播，可是六点五十我就把画面送出去了。好，这里很多张图哦，对不对？那这里呢，上面可以做什么事情？预设，你有看到效果叫什么？这你看得懂？单入单出，那按确定就好了。好，来，那这个越晚加会在越上面哦。老师，我们其他都不见了呢，所以这个轮播的照片应该在哪里？最下面往下移。应该像这样，来各位看一下吧。所以他每隔几秒钟就切换图片，这是我打算给人家看到的。我现在人还在，也还在喘一口气。那人家先看到的画面是长这样，不是说呆呆的一张图。我大概六点五十五分就会把直播的讯号送出去，那就长这样。七点的时候我就会才开始讲，所以他点进来的时候已经开始有东西了。所以呢，这时候我就开始点哪一个串流哦。对不对？点串流别忘了要回到哪里 ？YouTube 来 YouTube 的地方，这里要选哪一个？啊，现在在直播了啦，还在直播了。串流这边要检查完，然后再看一下这里就是直播的网址，点这里才开始直播。嗯，点上来，应该讲了够多回了。还有什么？各位，你刚刚有试直播自己的直播成功吗？我觉得你应该先直播自己直播一下看看哦。那老师，这个直播它也可以用预录的，对不对？直播没有什么预录呢。哦，所以不能预录，不能在 OBS 预录再放上去。没有什么直播，什么叫做直播预录？我做一下给你看了。嗯，简单的说什么？什么叫预录？上次就是那个。巴黎国中那个王俊凯老师，他说他晚上要带小孩不能直播，因为他两个新生儿宝贝，他太太带不了，他就什么做一个场景，然后把影片加进来，媒体来源。哦，媒体来源就是影片加进，我加一下给你看，就这个影片呢、啊，啊，他把影片呢录了一个小时，那时间一到呢，他就在家里呢把它传送出去，从头到尾就在播他在家里抱小孩。也是透过 OBS， 但是当下的时候把它点出去播而已。哦，你听懂吗？
等于是说我从头到这影片我一个小时我都录好了、啊，从头到尾呢就是这个影片播到完。哦，所以老师这个 OBS 不能用来录影片哦，因为这样子这个影片就不能有下面又同时有个人在解说了。没错啊。哦。不是不能录影片，可以啊。怎么不能录影片？可以录。人不就是视窗截取吗？这个啊，我把人加进来啊。对，可是那个人加进来，再加上后面的影片，我怎么把它录起来，在时间的时候播出去啊？我不是那个时候要讲话。没有啦，通常预录是什么？我晚上我没有空，我排到是下午两点，我下午两点有事情，我把我。你用什么录我没有什么意见，你已经把你所有的画面都录下来了。那如果说你自己、我可能早上就把这段影片录完了、只不过下午两点再把这个影片整个播出去。哦，我知道。那你就用这个录啊，再用这个录啊，开始录制就直接录到你的电脑，那就不要串流了。哦，你早上就使用这个录、早上的时候你在讲的时候就把影片跟你的人结合在一起了。哦、你听懂吗？哦，了解。那只不过下午两点的时候我就把这影片挂进来串流出去，从头到尾我都不在线上、因为我没有空。这样我就知道。了解。哦，好。所以其实那个不叫做真的直播，是假的直播啦。从头到尾只是在播影片给他看而已啊，那哪有直播？只不过你用直播的方式把一个影片从头到尾播给人家看。了解。不过这种东西比较无所谓啦，因为会在线上看，而且会给你回应的人不多啦。对啊，所以摩擦。哦，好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老师，那请问你就是录制的东西会存在哪里啊？哦，录制的东西 ，YouTube 就是 YouTube 会帮你存啦、啊。那 YouTube 一下，如果你要在边录制的话，这里。来来来，那我建议，如果你要录制的话呢，串流的时候就让他自己开始录。来，讲过忘记是正常的。来，设定的地方在哪里？在输出的地方，串流这里，第一个 ，sorry， 在这里，在一般选项，你点这个，你看见了吗？当我串流出去的时候呢，一份是给 YouTube， 一份在我的电脑都储存下来了。来，我们来试一试好了。啊，错在哪里呢？在影像的地方，底下不对，输出底下。如果录影的路径呢，你可以指定哦。等一下会去哪里？我的影片的地方，你看到了吗？所以设定的话很重要。来，我马上再做一次好了，我就拿这个来做一次。这个开场烂烂的，把它删掉。来看一下、哦，这个是我这个，那，哎，我的镜头坏掉了哈、哦。刚玩了半天，来滤镜刚改了半天了，把色度拿掉就好了。我这没问题的。那你看一下、哦，假设说这是我等一下再录一段，我们再做一次，你从头再听一次。我上个有点啰嗦了，不过我想多听几次会比较熟。不过我想跟你讲啊，听归听，做归做，你一定要做才 OK 哦，来开始喽、我现在要开始做直播了，所以第一件事要先登录教育局的账号，对不对？用教育局的金钥播出去才会去教育局的频道。那现在我用的是李大雄的账号播出去，就这个人频道。这个人是我虚拟的一个人，所以没什么关系。来 ，YouTube 要做直播很简单，第一次直播点着它要24小时才启用，我已经被点过了。如果立即直播就从这里来，那通常我们是安排时间，所以从哪里？从右上角叫做 OK 吧？哈，再听一下。好，那。不可以使用沿用哦，一定要怎样？如果你沿用的话，就是昨天人家的画面哦，听懂哦？沿用，不是，点错了，不是沿用设定了。再一次，要选哪一个？建立新直播，然后名称叫做什么 ？Excel 教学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呢？好，展开来。那下午几点？日期不要改，因为你们都是一天两场。你不可以预约别人的。假设我下午晚上4:50要直播，来这啊，建立直播喽。啊，没有点。好。哦，金钥重复了哈，来，
要可以变更啊，资讯主题来看看，精要会改哦，精要会改哦。接下来有个地方记得吗？要改什么？编辑的地方，一个最重要的地方，这图要换掉。你看懂吗？换成变更自己的图片，我这次直播变南非的图片来储存。那很重要的东西就是来看一下，这边可以重设哦。各位看一下，先结束直播了，刚才在直播呢哦。为什么在直播？哎，怎么没有串流了？来看，来，暂时不要，来看一下。来，刚才直播还没停了，来点这里哦，复制的精要。直播结束了啦，来，我们再一次把它关闭了。刚没有全部关闭的，拍谁？确定这里是什么关闭的？好，来，那这里有没有在设？来开始喽，切换账号，然后，各位，你跟教育局登录账号不要移除喽，在不同电脑登录，有时候他会认那个手机认证，对不对？要进行直播，再看一下，进行直播，然后安排直播。刚直播都没给他填了，安排直播时间，新的设定，来，这是教 PowerPoint 的，来打完，然后给你直播，即将直播而已，你看见吗？这时候再点哪一个？编辑，去改你的图片，上传一个图片，好，这次换这个土耳其的图片，确定上它不一样，储存。接下来一个很重要，做什么事情？你看这次精要不一样喽，各位瞄一下。你只要建立一个新直播，理论上精要呢，它会不一样。那怎么办呢？接下来这些复制，那回到 OBS 来，这边是不是都做完了？你昨天做的可以，要选哪一个？设定在这里最重要是串流，然后呢，原来是旧的 ，Ctrl V 贴上，这个是 Ctrl V 贴上，这是新的哦。检查一下对不对？如果对的话，那这里呢，这里要选 YouTube， 那这里好。确定，那如果你要录影片的话呢，在一般的地方确定这里打勾，我一定要打勾哦。你看，来老师瞄一下，我待会希望串流的时候也把我影片保留下来，就选这个。串流的时候自动录制，好来，全部都设定完了，对不对？开场是这个哦。那接下来介绍简报，简报我们的简报还在啊，简报还在啊 ，OK 吗？好来，那简报在这里，那人是不是应该要小一点在？左下角、右下角。那如果你说怕老师我不小心动到它，你可以把它上锁。那这里人就不能动了。那其实保留弹性了、啊。我可能简报播到这里，也许我这个什么，那简报这里应该不要动，背景图不要动。能够动的是谁？人。假设播到这里挡到这里，我移到这里来。那播到下一页挡到这里，我移到这里来。你在播放的时候还是可以移来移去的哦。哦，来，那看一下这里，我要开始送出去喽，开始串流。这时候送讯号出去喽。那要回到 YouTube 来，要等他，等他哦，等他哦。那这个设好这个直播网就可以给人家了。这个从那个箭头，现在等到他，请你等这个画面出现完再来点右上角的直播。所以他现在不让你点，他说哦出来了，这里变亮，这里就变亮了 ，OK 吗？那这个你只要设定完，早就可以给人家来开始要直播喽。好，现在开始直播了。那这时候回到我的 OBS 来，我的 OBS 现在在开场的地方，我现在点开场哦，所以等一下画面这边会换哦。落差会十秒钟，最少十秒。我上次有一次用笔电落差大概快一分多钟吧，笔电哦，因为我用手机的网络分享给笔电，所以如果你在家里呢做直播，最好有好一点的网络啦。最好家里的电脑是接有线的网络。如果你用你的手机分享网络给你的笔电，再直播出去，那个联络。现在直播。那现在我讲的话也都被录进去。来，切换到简报，对不对？那简报呢？从第一页开始看。我现在简报已经切到第一页了，可是各位看到画面还是这个，还在跑，所以直播会有时间差。那等一下，现在的直播是边，等一下会储存下来哦。哦，这时间差好几秒哦。我跟你报告，我现在是在学校哦，而且现在是四点钟，理论上没有什么老师在使用影片。这个，我现在简报切换到第二页，再讲一遍，落差至少超过十秒钟。好，我这次稍微点快一点。这画面依然还是旧的。我的简报我刚已经从左边已经点到下面来了。
等一下吧。哦，再点快一点。好，来，等一下，让做结束喽。电脑变差，安装电脑项目，哦，搞一台要多久？啊，最后呢 ，CSM 设计者。好，来，结束了哈，结束直播，再点结束哦。那别忘了，在你 OBS 这边要选哪一个？回到 OBS 来 ，OBS，sorry，OBS， 老师这样点了，我们看你们头晕了。这里要点哪一个？把这两个都停止 ，OK 吗？停止串流啊，这边呢？那影片在哪里呢？再检查一下设定的地方，我们刚输出的地方，去什么地方找？这里，在西池蝶 user 的 video， 所以档案总管开起来。档案总开起来的西池蝶七 user 底下出现是这个影片，那日期出现在2021年5月18号下午4:03，来开起来看一下吧。这是我们刚直播的影片。这时候送讯号出去哦，他要回到 YouTube 来，要等他。你刚好，我跟你老师报告一下，我这一台我现在人在学校，这一台是新北市配发最强的电脑，叫工作站。所以我刚才讲话，我发现画面跟嘴巴的节奏是一样的。如果是你的电脑不够强，通常嘴巴跟话是对不起来的。来看一下。那这四小时直播，我们就可以给人家了这个红日箭头，像等到他今天等他出画面出。我快拉一下，这样知道了吗？那顺便跟你提一下，我直播了，老师的账号 YouTube 也会帮你录呢。我们看一下 YouTube 哦，这里我的账号在这里嘛，哦，那是不是就结束了？那结束的时候呢，我再回到 Google 来，好，这直播就哎不用编辑啦，后面又出现这个，他说哎你要不要把不要的地方剪掉或再加什么东西？我们不编了，直播完已经够辛苦了，重点费也不高，1000块做到这里已经很棒了，来来来来来，离开喽，我们就不编辑了，就结束了。那结束完以后呢？来来看一下，我们回这个，来来管理的地方。这影片 YouTube 自动帮你录下来。那我们再回到我自己的地方来，来看一下，这里，再到 Google 来哈，你来看一下哦。这是我用李大雄刚做直播的，来再切换到李大雄来，来看一下哦。李大雄那 YouTube 影片，那怎么去看自己的东西呢？点这里，要选哪一个？点确定的账号，选哪一个？接着，你看见吗？我刚直播在这里录完，你所有直播上传影片都会在这里，叫 YouTube 工作室里面的哪一个？哦，哪一个？这个内容这里啊，直播影片在这个地方。来，我再放大一点，我刚录了好几个影片，你看到吗？只做一点点，看见吗？这几张直播，这录了1分37秒，已结束直播。那后来我刚不说预约，后来没做。那这个影片其实就是可以下载啦，你可以从 YouTube 就可以下载影片。来，老师有没有什么要问的？这个用你的账号，所以教育局的影片其实也都在线上了。我们再看一下教育局的账号好了。教学账号，接下来就是清单的问题咯。YouTube， 我们再看看新北市教育局。我这个不是新北市教育局账号，说我没有编辑权利啦。新北市教育局，新北市教育局频道。对啊，就点这里进来啊。那点播放清单，接下来播放清单你都不用管，你只要影片录完就好了。像这个2020的什么，这个好多呢，我们新北市做好多，我们直播的主题那一年做了27个直播，现在都在这里，有27个节目都在这里。点播放清单 ,sorry, 都会在这个地方，每个人直播的地方都在了。啊，像一位老师他们那个简报做得很漂亮哦，他那里面有个字灯做得很棒。对啊。那秀慧老师他们直播做的也很好哦，那里面有一个老师很强，他做了诶这个吧，你看一下，整理一下
来，各位看一下，你们看到区别效果很棒。罗修威老师找邀请那学，他学校设备很棒，他有个绿色的布幕在后面，我刚好跟你教了，可是我也没有那么好的设备，我不太可能为了这直播再去订一个绿色的布幕，所以呢，我们播一下，我想看一下。这是他的简报啊，这个他的内容啊，如果没有这个长方形，对啊，就这样而已。来，老师还有没有什么要问的？还是一句话哈，现在有问题问我比较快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还是要跟你提一下，今天跟你讲一些细节，虽然影片我录下来，那这小事情，我觉得你今天这样听我上完课的，跟你讲得很完整哦。那 OBS 影片这里，我建议你可以看一下。来，我们来开一下看看，你都有提下提下播放清单。那 review 一下，我们把教学过程提交就下课了。OBS 不是只有给 YouTube 哦，也可以给脸书哦。那免费软体介绍，这刚刚我给你看的简报。那安装下载这我们都做了。来说明，第一个你看一下吧，它可以结合影片、图片开始直播，我就先做直播。接下来直播后的影片可以加到播放清单，这是 YouTube 的设计。那直播可以切换不同场景，跟我们刚才做过，对不对？那 FB 的就不要看了。那做圆形遮罩像这样，那也可以做去背哦。我学校的设备不够好，所以你们看到人半透明了。如果你够好，我去总务处借了个架子，然后把我们学校一个绿色布放在后面，有点阳春课那讲师看看。那图片轮播的效果，这图片背景会换啊。这里，那透过 YouTube 去分享网址，那 OBS 制作教学，如果不要直播，也可以直接录影片啊。直接录影片就是这个啊。我没有要直播呢，我想来录教学影片，然后把我的影片跟简报结合在一起，就直接用这个，就像画面这样，后面是简报，这边一个这个，来再来，那最好的是用什么显示器啦，两个萤幕最棒。那直播背景音乐应用啊，直播预约设定，这边老师倒是可以先看这里预约。就是什么？我们刚刚不是有做预约吗？今天5月28号下午2点要做直播，那把网址先分享给朋友。好了，我好像讲的该讲的都讲完了，各位有什么问题？没有的话，我们要谢谢老师喽。啊，还有11位老师还在现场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宋谦老师，谢谢老师，到这里 ，OK， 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，辛苦了，拜拜，再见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来说，谢谢，拜拜。我想请问一下宋谦老师，可以。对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刚才去上课了，就是后面有一段我没听到。那我们这个录制的影片可以在哪里看？我想要补课一下。就是我3点半之后去上课没听到的部分，我倒觉得你应该先把这段先看一下。我在 YouTube 这里其实这样看会比较好呢。这段这样，哦，真的好，我觉得看这里比较 好，因为你已经有整体的概念，看这里比较好，没错。哦，直接看 OBS 直播课。那这里 YouTube 刚有按侧录，我会把影片再传到接待它的最后面，那就接到最后面就是这个，就是接在这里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就用 OBS 99个，我就用吕宗贤老师 OBS， 这样就行了，是不是？是啦是啦是啦，把这里看完了。好啦，欸，真的很谢谢宗贤老师这么详细的讲解，真的超感动的，啊啊，辛苦咯。OK 的，那我就停止录制影片，我等一下就传上去了哈。OK， 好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